你啥时候给我呀？一会儿。生日快乐！谢谢宝贝。我赶上了，朋友们，我赶上了！谢谢小号420的生日礼物，谢谢大家，生日快乐！谢谢，谢谢狗腿子的生日礼物，谢谢。谢谢汪叔的生日礼物，谢谢接口的灰叔的生日礼物，谢谢大家，谢谢接口的灰叔的13个生日包，哇，谢谢，谢谢，嗯，这是什么？谢谢雨的生日帽，谢谢接口的灰叔的奶茶，谢谢，谢谢陶乐喜来信的3个生日礼物，谢谢云中绽放的草儿的生日蛋糕，谢谢，刚刚那个是谁送的？刚刚那个生日蛋糕是谁送的？我都没有看见，一直在蹦消息。谢谢雨中绽放的草儿的生日蛋糕，谢谢鸡腿的生日礼物，谢谢派大星的生日礼物，谢谢不追男孩的生日礼物，谢谢小洛洛的生日礼物。朋友们，等一下，谢谢粉粉的生日礼物，谢谢优的生日礼物。等一下，朋友们，谢谢无克无的生日蛋糕，朋友们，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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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等一下，等一下，朋友们，谢谢大家。嗯，谢谢谁说这样伟大送的，谢谢五胖的狗腿的巧克力，朋友们，刚刚我肯定漏念了很多，谢谢阿泰的生日礼物，谢谢吉莱不差的生日礼物，谢谢呵呵的6个生日帽，谢谢，谢谢大家，谢谢蝶舞深邃的生日礼物，谢谢特别大闸蟹生日礼物，谢谢米老鼠的朋友头的生日礼物，谢谢雨的生日礼物，朋友们，谢谢大家，非常感谢，谢谢陈阳菲菲的生日礼物，你们是在考验我，我刚跑上来，谢谢本白的生日礼物，我气儿还没有喘匀，谢谢王大眼的生日礼物，谢谢谢谢，这是哪位朋友的夜？谢谢月城安哥的夜蝶，谢谢谢谢，冤家漫漫的老父亲的生日礼物，谢谢大红包奶茶的生日礼物，谢谢大家。我有办法。谢谢月城安哥的夜蝶，什么办法？我把我的 pad 给你，感恩的心。然后我把我的手机带走。好，谢谢小妮娃，我的生日帽，谢谢谢谢大家，大家等一下啊，因为啊，谢谢谢谢大多山的巧克力，谢谢。谢谢大多山的生日蛋糕，谢谢大红袍奶茶的生日蛋糕，谢谢谢谢不准男孩的生日帽，谢谢得得把小麦鞋的生日礼物，谢谢鸡腿的荧光棒，谢谢谢谢一个好听的名字的巧克力，谢谢鸡腿的荧光棒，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小号3210的生日蛋糕，谢谢谢谢电风扇的生日礼物，谢谢香云的电话开玩笑的生日礼物，谢谢大家，谢谢小号320的生日蛋糕，谢谢谢谢小号3210的生日蛋糕，谢谢。谢谢冯小胖的皇冠，啊啊啊！谢谢超 A 的，谢谢九岛三百八的生日礼物，谢谢爵士超 A 的生日礼物，谢谢阿太太的生日蛋糕，谢谢。等等，朋友们，我们等一下，我现在只能看到好多是扎山，扎山，好的好的，谢谢谢谢爵士超 A 生日礼物，朋友们，我现在只能看到好多东西往上刷，我什么都看不清。你们等一下，你们谢谢一尘不染冯小胖的皇冠，你们给我等一下。谢谢紫去小可爱的生日帽，零点这么有纪念意义的时候，你们让我一直在这里念。谢谢单推的生日蛋糕，谢谢紫去小可爱生日礼物，你们等一下啊！我要念心，我有心要给你们。谢谢紫去的巧克力，你们等一下吧，我卡住了。谢谢0123大科学家的皇冠，谢谢，谢谢你，我有心要给你们。你们等一下，谢谢狗腿的生日帽，谢谢谢谢柯基的皇冠，谢谢谢谢柯基的皇冠，谢谢可可牛奶的生日蛋糕，谢谢牛奶小布丁的生日帽，谢谢可可牛奶的生日蛋糕，谢谢谢谢说割就割也是种不割的生日礼物，谢谢大家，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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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本白的巧克力，谢谢谢谢好下面让你花开半夏的生日礼物，还有上面所有朋友的生日礼物都谢谢，也谢谢今天跟我说生日礼物的大家，生日快乐大家，谢谢谢谢0123大科学家的皇冠，谢谢谢谢，生日快乐，谢谢谢谢酷酷的奇的皇冠，谢谢谢谢，好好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说哥就哥的生日蛋糕，谢谢谢谢狗腿子的生日帽，谢谢谢谢说哥就哥的生日蛋糕啊，谢谢。其实说割就割也是种不割的生日蛋糕，对对对，不割，咱不割。谢谢成鱼的生日礼物，谢谢。还有上面可能很多朋友都没有被念到啊，对对对，就是都感谢大家，真的非常感谢大家。谢谢谢谢酷酷的奇的生日蛋糕，谢谢谢谢可可牛奶的荧光棒，谢谢谢谢放空 CC 的10个生日礼物，谢谢谢谢空有不二的生日帽，谢谢。对对对，嗯，谢谢大家。好，打住。
生日快乐。你们把眼睛给我闭上，把眼睛给我闭上，不准发弹幕了。嗯，把眼睛给我闭上，不准发弹幕了，弹幕停下，好吧。谢谢谢谢 S O U T H O F N O W H E R E 的生日蛋糕，谢谢你，非常感谢。但是你们听我说，谢谢大家，谢谢谢谢你的生日蛋糕，谢谢你的生日蛋糕，谢谢谢谢谢谢。就是你们不要看屏幕了，弹幕也不会动。谢谢超级拉姆的夜蝶，谢谢。这是一封信，因为要念给你们，因为我没有用你们，我用的是你，所以说我想让你觉得我是在对你说话，好吗？好吗？所以听懂了吗？你要不看弹幕，你要感觉我在你身边说话 ，OK？ 谢谢超级拉姆的夜蝶，谢谢小布丁的生日蛋糕，谢谢。哇，歪歪超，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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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漫天星辰的生日蛋糕，谢谢漫天星辰的生日蛋糕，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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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狗腿子的生日礼物，谢谢麻油拌面的生日蛋糕，谢谢，谢谢麻油拌面的生日蛋糕，谢谢牛奶小布丁的生日蛋糕，谢谢，谢谢不存在的物质的生日礼物。虽然我真的很开心大家给我送东西，我真的非常开心，但是。我要开始念了哦！从现在开始，任何蹦出来的特效，我真的谢谢麻油拌面的生日蛋糕，谢谢蓝色羽毛的生日帽，谢谢你。别看我，就是我的语气不代表我真的很开心，我真的很开心。你们听我说，我真的很开心。我的语气不代表我不开心，好吧？听我说，我过生日，你们听我一回，好吧？打住，好，开始了啊！谢谢口口一的生日快乐，谢谢口口一，谢谢口口一，好好好好，谢谢口口一，谢谢王一柳同学的生日快乐，你们是不是掐着点儿来的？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好，新的一岁万事胜意，越来越绿，好，谢谢英的生日礼物，好，谢谢大家。OK， 我开始念了哦。弹幕我说三二一，咱们就不动哦。谢谢小熊的生日，哦，你都没有说，你说了句你掐点了，哦，你说了生日快乐，好，熊杆生日快乐，谢谢啊，不是对我说的啊，对对对对对，我生日快乐，是我自己生日快乐，谢谢小熊，好，好 OK， 就是说，不要让我看到你们有人在发弹幕，有人发弹幕就意味着你们没有听我的话，闭上眼睛读信，知道吗？听信，知道吗？要闭上眼睛听，好吧？闭上眼睛，扑通扑通，扑通扑通，闭上眼睛 ，OK。等我把这个光调暗点，好，兔。你好，我是22岁的吴博涵。这封信其实早就应该动笔了，难的只是长达一两个月来，我都不知道该如何开头。思来想去，我只能列举出两个开头给你来选。如果用《百年孤独》里最经典的开头来代入，那这个开头就会变成多年以后，吴博涵坐在熄了灯的后台化妆间，只会想起多年前第一次从控台姐姐手里接过话筒时冰凉且沉重的触感。如果用中学生作文大全里列举的高分开头来代入，这个开头就会变成一茎小草并不因为大树的参天而放弃用自己的一抹悠悠的新绿去装点春色的梦，一汪清泉也绝不会因为大海的壮阔而暗淡了自己那汪汪一碧的清纯。人也应当清醒地认识自己，做偶像就来四八传媒。扯远了，其实我想说的只是这一年真的好长好长啊，从上一个生日过后，我好像等了有一个世纪那么漫长的时间才终于出道，出道之后呢又等了一个世纪那么长的时间才终于拿到口袋，在又一个漫长的世纪之后，我才终于得以染上绿色，以现在的身份站在你们面前。所以四舍五入一下，我们真的是三生三世的缘分。尽管从现实的空间和时间中看，我和你只是散落太空中的星球，
周遭世界虽然热闹喧哗，但是无法有效交流的环境仿佛真空。我们就在被真空隔绝的现实中，以电子讯号传递讯息，又接收能量，鼓励、抱怨、疗愈、受伤，循环往复，支持着彼此完成一颗星星的使命，稳定且恒长的发光。因为疫情的原因，这一路经历试炼的许多时刻，你都只能在屏幕那一头陪着我。我在许多人面前身披绶带，让全场焦点汇聚的那一刻，你也只能在我看不到的地方反复念叨我的名字。我在许多镜头前短暂炫目的那几十秒，你只能在回放里反复回味。好吧，今年连回放也没有了。但是救命，我是一个面对面的偶像啊。对我来说，不能感受和陪伴的每一天，体感的单位都是光年。所以每一次多得荣誉的时刻，我会比你想象的更兴奋更愉悦，也更容易在下一刻就跌进一片空虚。有的时候没有注视和目光，我开始学会做一个把你认真放在心里的偶像。总选之后，我开始在自己的应援旗上写下你的名字。好记性不如烂笔头，而我庆幸我是一个对文字敏感的人，只要记得住那几个象征意义的符号，以后任何时候念叨就不会觉得是孤单一人。不过还好还有剧场，还有直播。这一年的更多时间，我们以稳定的频率在每周一次的公演上见面。你看过我千奇百怪的各种发型，看过我以各种稀奇古怪的方式出错，又磕磕绊绊的摸索改正。不过有了冰屏之后，我很担心我在你眼里是不是变得模糊不清了。听说那个东西来做背景，摄像机录出来的画面就会很不清楚。有了冰屏之后一两个月，我发现这其实根本不碍事。不管画面模糊与否，都不影响你在人群里第一眼注意到我。就好比我大波浪还是双马尾，都不影响你一边在弹幕上刷0.5又来啦，一边在现场大喊爹。当然可能是出于新鲜感和一种情趣，你偶尔也反着来。这没什么，因为我也很喜欢反着来。你100次的在弹幕上大喊我不喊喝水，我就101次的在心里感动的涕泪交加，觉得哎，这么心疼我，我一定得多唱几首再喝。你101次的在口袋里说晚安不准熬了，我就102次打开翻牌到抱着手机睡着。你102次在翻牌里说生活没有希望了不想干了，我就103次的不对，出于某些不可抗力和技术原因，我也只能回复你102条翻牌，但是我一定会在102条的末尾为你升起相遇以来第103天的太阳。我收到过很多次你不开心时候的翻牌，我说不要放弃太阳，不要放弃这个有我存在的世界，生活里多的是美好的角落，如果你找不到的话，我就来把它熬成字写成诗，编成歌和舞来拿给你看。有句话是这么说的，他说偶像如果就代表着什么都会但是什么都不精通，那这个行业不就完了吗？我也是这样认为的，所以我决定把自己的精通目标定为让你快乐。那是我认为偶像应该保有且应该做到的初心，尽管这很难，因为唱歌、跳舞、写词、编剧都会有课程和指导，可是没有人知道快乐的万能秘方。但其实我想要的不是刷到一个搞笑视频一键三连的那种快乐，也不是对着朋友圈的冷笑话哈哈一笑以表尊重的那种快乐。我未必要你一想到我就前仰后合，但是我希望有我存在的任何一条世界线上，你一念及我的存在，整个人就会温吞吞舒服得很，肌肉放松，骨骼灵活，心里头松快的像吹了清甜的风，无论多紧张的情绪都能被撬动出一个喘气的间隙，无论多惨痛的失败都立刻充满从头再来的勇气。我想让你拥有的正是这样的快乐。总之，感谢这一年不到漫长又短暂的相处，我一次一次透过你漂亮的眼睛逐渐认清自己越来越多。过去的我是自爱的，不过那是一种这个世界上除了我自己就没有人会无条件站在我这边了，所以必须要爱自己的自爱。现在的我也是自爱的，但是与过去不同，现在的我相信这个世界上除了我自己还有很多人无条件的站在我这一边爱着我。我相信自己很值得，我也喜欢着自己的值得，因而也与你们一样发自内心的爱着这个在你们眼中闪闪发亮的我。为我拂去灰尘的你，让我看清自己的你，真的比你自己想象的还要了不起的多。很久之后也许会有人问起那个故事是如何开始的，我会说在一切发生之前，有个人总喜欢跟我说我有多棒多强多厉害，笃定这条河里一定有一个位置非我不可，但是他却总是忘了这个故事的开始是他在181颗星星当中选择了我。选择了我来坐上他心里独一无二的宝座。这
谁写的？写的好好啊！我写的不是你写的，写的信啊！你写的，你给他们写的信。对，我之前答应过要给他们写一封信来着。嗯，妈呀，为什么会这样？别哭了，生日快乐，小五！来，你的生日礼物啊！哇，谢谢庆哥，我现在能拆吗？能呀，我没有想到，就我们的公演回来晚了。没有，有点没赶上。没有没有，正好我来的时候正好是12点，真的是好运气。真不错，谢谢庆哥，我现在就打开了。嗯，这是什么呀？这是一个圈。你猜？我猜，1888，这不会是什么陈年老窖？啊，是一支钢笔啊！庆哥，谢谢庆哥啊！你好懂我。对啊，这就很适合你。嗯，庆哥送我，这应该是你的装备。妈呀，为什么好离谱啊，我生日快把妆哭没了，救命啊。别哭了别哭了，要开心点。好，虽然是感动的哭。是感动吧？是感动，很感动。对对，我看着都还好，我没有听前面的。不然我可能要哭了。嗯，别哭了啊，我走了啊，生日快乐，谢谢金哥，拜拜。一会儿过来吃蛋糕。好，那你再对毛给送过去。我明明以为是明天，你知道吧？因为我都是就是过当天的。哦，懂了。对，我在想是23号。我人生第一次大半夜生日，应该是过生日。确实，合的特色，合的特色。可以。谢谢 B 七部门的生日蛋糕。谢谢金哥，等你生日我也给你送礼物。没事，好。谢谢，我走了，拜拜。我也去直播了，拜拜，一会儿见，拜拜。再见。天哪，谢谢悠悠李哥的生日蛋糕，谢谢我前男的生日蛋糕。哇，我人都傻了。谢谢悠悠李哥的生日蛋糕，谢谢我前的生日蛋糕，谢谢狗腿子的玫瑰花，谢谢大家，谢谢车脚虫命名的生日帽，谢谢大家。嗯，谢谢小号3210的生日礼物，谢谢花开半夏的生日礼物，谢谢小号320的生日，谢谢接口的灰鼠的生日礼物，嗯，谢谢接口的灰鼠的生日礼物，谢谢鸡腿的荧光棒，谢谢孙希儿的12个生日帽，谢谢蓝色羽毛的生日礼物，谢谢可可牛奶的28个荧光棒，谢谢大家。我就是问问你们，哎，你们又开始送起来，谢谢陈阳菲菲的生日礼物，谢谢爵士超越的生日礼物，这样子我们能不能记不记得我们之前很久之前的约定？我说收，我们就收住，记得吗？然后我说放，你们再放出来啊，放出来跟你们说过。谢谢无克无的生日蛋糕，谢谢云中绽放的草儿的生日礼物，谢谢收，谢谢雨滴的生日礼物，谢谢。就说刚刚这个信你们听完了，谢谢狗腿子的巧克力。好，谢谢大家祝福，就是这个信是总选完了，就是答应的嘛，嗯。就是跟大家答应的，说是当时给了你们很多个选项，说让你们选想要什么样子的总选奖励，对，有2个，然后结果你们一个选了让我好好睡觉，对吧？一个选了就说让我给你们写一封信，然后就写了这封信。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今天好想哭。我念完了这个信，其实我都写的时候我都有点不知道该怎么下笔，因为我是这样子的，我一直记得，对对对，好，今天要开心，我是蛮开心的，我真的是喜极而泣，朋友们，喜极而泣。好，那我说，谢谢钢铁加鲁的生日礼物，谢谢，就是说，我刚说到哪来着，忘了，我刚说到哪来着，就是对，因为很久之前嘛。对，我记得是这个陈宏宇同学，陈宏宇他有一个电台，他说粉丝偶像之间是一对一的关系，对的，然后这个我知道，但是这次写信的时候就想着，既然是这样，我想给你营造出，对，就是我和你这样的关系，因为每次很多时候对着你挥手的都是对很多很多人，然后这次我想说你闭上眼睛就以为是我在跟你说，好吧，就是你，我最后非常严谨，我跟你们说，这个平板上我说是他在181颗星当中选择了我的，他我都写的是男他杠女他，听到了，我都是男他杠女他，我少打了一个他，我可能有些粉丝他不是人，他应该是宝盖头的他，你们不要发问号，对吧？就是说我突然想起来，
我突然想起来，对对，而且不只是说科技了，你看科技可能不是人，但是还有一些机器人，还有一些拉姆，超级拉姆，对吧？小林姐本身这样子吧，以后我还是用 TA 代替 ，OK， 好的，很好很好，好就是这样，对，还有一些不明生物，对啊，你看这怎么给人家列举啊，好多好多好多，以后有机会了，我们自己造一个字来指代吧，好吧，鸡腿算食物，好。好，然后这个是这样，谢谢烟回返的高级马卡龙，哇，我第一次见到这个，这是什么高级的马卡龙？我的词语好匮乏，我第一瞬间只能想到这是什么高级的马卡龙，我第一次看到，科技的大黑礼品袋是这样子的，我车开到公司楼下，开到生活中心楼下的时候是11:58，然后青青和口一还有林佳怡在车上，我说我。可能来不及卸车了，他们说没事儿，你上，我们给你卸礼物，然后礼物可能就现在在楼下的大厅放着。我冲上来赶着0点开了这个直播，所以礼物暂时现在不在我身边。我给他们发一个消息，我让他们带过来的时候，他们过来的时候帮我把礼物带过来 ，OK 吗？等一下哦，我给他们发一个消息。完蛋了，完蛋了，完蛋了！你说，等一下，我找一下，我拿着别人的 iPad， 因为它不太好发。一会儿来的时候，可不可以帮我把车上卸下来的礼物拿过来呀？谢谢宝。名字怎么会难想呢？他们都在直播了，对，对，应该是在直播。没事。我看见了。就是说这个人名字怎么会难想呢？你跟车回来了吗？你跟车回来一会儿要吃蛋糕哦，小头发。我喜欢上海话了。你跟车回来了一会儿过来吃蛋糕哦。谢谢唐小猪猪猪猪猪的生日蛋糕。谢谢。好。约好了，这就是说一会儿见。我跟你们说，谢谢唐小猪猪的生日蛋糕。我今天，谢谢狗腿子的玫瑰花超话，我看一眼超话，好，起来晚安，我看一眼超话哦。谢谢多喝水喝热水的生日蛋糕，谢谢。谢谢，我在拿着别人的平板看，因为我自己的 iPad 没电，我拿林佳怡的平板在看，他刚刚把他平板借我了，我搜一下，我看看啊，你们能折腾出什么宝贝？有什么比我还宝贝的？竟然敢发在我的超话里？如果让我发现你们是捡了我的什么鬼畜表情包之类的东西，你就完蛋了，真的。你们如果捡了我的什么鬼畜表情包，你们就完蛋了。谢谢子曲小可爱的生日礼物，老刺激了。你最好是，最好是，什么东西啊？那是什么东西啊？我刚一打开看到了那种小广告，网页弹窗小广告，什么东西啊？你们怎么这么见外啊？还整这？他们弹窗广告里为什么有我的名字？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他亲我，妈妈，他亲我！祝吴伯涵宝贝，吴伯涵宝贝，生日快乐，生日快乐！他们在说中文。回来一次，美女怀孕，美女怀孕，姐姐们，姐姐们。
风扬，为你们这样，我再也不想回听这首歌了，我再也不想回看我的出道了，出道舞台了，救命啊，救命啊，救命啊！他们扭怎么会扭出恋蝴蝶啊？啊！你们是不是知道我今天的 unit 是这个样子？我在舞台上还没有被姐姐们疼爱够吗？你们在这里又疼爱我一遍。谢谢狗腿子的荧光棒，谢谢大家。我天哪！好，让我等一等。生日祝福视频在哪里呀？生日祝福视频是应援会发的是吗？我要冷静一下。我觉得我还没缓过来，你们知道吗？你们这太刺激了。谢谢白色鱼丸的五个荧光棒，你们有这刺激的，你们不早说啊，这种好东西，早说我还可以点，对不对？就是只要我说的话，就怎么五个人都穿红的，你这个就是最好多姿多彩一点，大家互相 cosplay 一下，对不对？什么剑娘啊，什么 saber 啊，然后什么黑针啊，都搞出来，对不对？你们这真是，下次有这种事情提前跟我通个气，我老婆可多了，是吧？大家都借壳重生一下，多方便的，有点刺激，等一下，有点刺激啊！对，要炮姐啊，炮姐算上，崔星石也算上，黑岩射手也算上，好，谢谢月光荣铁心的生日礼物啊，谢谢你，然后冷静一下啊，朋友们，所以说呢，这个祝福视频在哪里呀？祝福视频在哪里？我好像没看到，是应援会发的吗？但是我有看到盖楼活动，等一下。直播快结束的时候，最后我们来读一下这个盖楼音乐会的主页吗？我是不是该点视频啊？看到了，2022小林健身祝视频，看到了，我看一眼。我现在鼻子好堵。说实话，这个直播刚开始的时候，我鼻子不是这样的。我为什么被堵了？你们应该心里都有数吧？鼻子为什么堵了？你们心里应该都有数吧。我是403号宇宙飞船大红方的船，欢迎在今晚收看我们403号船长的生祝视频，耶！那么今天的 MC 话题是给小五的生日祝福，那么祝你所有的烦恼。大红方奶茶 Unit 的第一个，为什么要排在第一个呀？你们是为什么决定了第一个的？这个顺序是不是石头剪刀布，谁输了谁出来的？我们一般都会逃第一个，除非 Unit 在最前面，后面是有 Unit 是吗？我等着看他的 Unit 啊。说拜拜，所有的快乐说嗨嗨，在22岁的这一年里，可以这个友情事业双丰收。小五生日快乐！哇！布达拉宫！爱小五，最后的恢复，祝小五生日快乐！祝小五在新的一岁里天天开心，身体健康，平平安安。好，祝小五眼里有光，心中有梦，脚下有路。小露露给我看他的胸，我只能看得见他的胸口穿着我的应援服在微微起伏。妈咪，给你找点阴谋，多点开心。说完了，不要不要迷茫，不要彷徨，我们一直都在。刚刚四个人了，这四个人是那个什么专属座位？好吧，我一会儿期待看他们四个的专属座位。这里是王大爷，在这里祝我涵22岁生日快乐，要天天开心哦。好的，小五暗杀名单名人榜，翻炒袜子吧你丝袜 dog， 在这里祝五博涵生日快乐。怎么还有人可以带袋子上公演？一说一，咱这个头啊，扣钱，不是这个布袋子就非常的好用啊，非常适合我这种在逃人员。扣钱。在外啊，是吧？哈喽小五你好，我是玉雪，首先祝你生日快乐。
然后就是愿你始终做善良的自己，温柔而又坚定，愿你心中有梦想，眼里有光芒，所到之处遍地是阳光，活成自己想要的模样。雪团子会一直陪着你的，爱你哦。啊，他在跟我 wink 妈妈，他在跟我 wink， 他在跟我 wink。至于乌克兰美女香，我是英，然后在这里祝你生日快乐，希望你每天都能开开心心的，最重要的是要身体健康。你好温柔，妈妈。自己想做的事情的，想一天都会陪着你的。然后好久不见，祝你生日快乐，新年快乐。Hello， 小五。他在跟我比心，救命啊！我是七周楚凡，一个立志要做你八年老粉的小粉丝。祝你生日快乐，天天开心，身体健康。新的一岁，事事顺利，没有那么多的烦恼。好。有挺多话想对你说的，希望到时候我可以去握手会面对面的告诉你。好，希望平时不要熬夜熬那么晚。多注意自己的身体。Hello， 小五，这里是南唐。首先呢，要祝你生日快乐。新的一岁呢，希望你能笑口常开，财源滚滚，能被更多人发现，被更多人喜欢，能够变得更优秀。真过分，南唐只给我看我的姻缘，姻缘祝福。万事皆顺利，岁岁皆欢愉。平安喜乐。最重要的是要照顾好自己，身体要健康，努力能成为更好、更优秀的武官，加油！我忘了刚刚他们这波人是不是已经结伴结束了，这是已经不锈钢的人了吧，这是。我对这个不锈钢的质量很期待啊。三号宇宙飞船小零件小号三有雪黑龙江化来贺电，祝我们的船长宝贝小五生日快乐。不只是生日，每一天每一夜每一个清晨每一个日落都要开开心心的，大家会一直陪着你的。这是你出道以来和大家一起过的第一个生日，祝你以后不要熬夜，不要让妈粉担心，一切你想做的都会在合适的时间到你身边的。给所有的烦恼说拜拜，成语和大红袍快乐说嗨嗨，所以要开心要快乐，然后要去做你喜欢的事情，然后有韩雪在邀请我连麦，但是我现在只能拒绝他。朋友们如果可以的话就帮我跟他说一声吧，我暂时在看大家的视频。我保质保量，保持这份勇气，然后我们一起向前走吧。 Hello， 亲爱的武伯翰你好，我是小黑。你的生日就要到了，祝你生日快乐，天天开心，希望你在新的一年里能够有更多优秀的舞台，希望你每天都能够平安健康快乐。新的一年里我们也会好好的支持你，好好的爱你的哟。谢谢小黑。亲爱的小五，我是皮皮林，祝您生日快乐。 Hello， 我好，我是乌鸦，祝你生日快乐，然后希望你新的一岁可以天天开心，然后永远真诚的走下去，我一直喜欢你的，拜拜。感冒了好像是吧，我还是祝吴伯涵生日快乐。好红啊，这比我还红，加油。哇，谢谢冯小梦的生日蛋糕，谢谢。祝 ID 为 SH4FAKE Team X 的吴伯涵祝你生日快乐，愿你在新的一年祝你天天开心，身体健康，然后顺利回家，迈得更进一步。你们还有这手艺？祝武伯涵生日快乐，要一直开心哦。嗨，我是蜕皮的大闸蟹，祝小五生日快乐，新的一年我们继续加油吧。好，大闸蟹，祝武伯涵生日快乐，祝你在新的一年里可以继续充满活力，未来会变得越来越好的哦，加油。谢谢安哥。你好，武伯涵，这里是你的一个不知名小粉丝，
也是你的用人区里唯一的。旁边为什么在华贵啊 ？Hello， 小五。斯巴总裁为什么在华贵？天呐，天呐，朋友们，你们太能了，又能华贵，又能卡林巴琴。给你是词曲，之前呢都是你给我录的握手，这次呀就轮到我来给你录生日祝福啦。在这里呢，祝我们可爱的小五同学生日快乐。也希望我们小五可以越来越好。很高兴可以在我考研的这一段很困难的时间遇到了你。之后的路无论困难，我们也一起走吧。祝零零五博涵生日快乐！希望你在新的一岁里有富荷包吃住，美女给奶茶。祝小五生日快乐，心想事成，万事如意，天天开心。电子音，红红火火发大财，行大运。就说。祝小五生日快乐！祝小五。这里是来自医生教导报告，到底甜不甜？云是天仙，我凡尘。生日快乐，吴博涵。嗨，吴博涵，我是你的小叔叔，然后祝你生日快乐。然后今年是第一次庆祝你的生日，然后希望你。快乐成长，然后继续做我们的开心果吧，生日快乐。哎呦，很奇怪，这里是正宇哲开口，在这里我要祝一位 ID 为 SH48TeamX 的0.5博涵小朋友生日快乐。或许最近的我没有经常出现在你的身边，但是未来的宇宙空间都会有我。说说生日。他刚那个0.5博涵，对，这个背景是合影，真的，不是，你们卡了吗？没事，那不重要，幸好你们卡了，看不到我刚失去表情管理的一瞬间，没关系，朋友们看到的也不要在意，没关系，那不重要。柯基，如果你啊，我知道你在看柯基，我看到你了，你这条我跟你讲，我跟你错在哪儿了，你应该清楚对吧？为什么其他人有红包你没有？你清楚。快乐。你好，我超超亲爱的吴博涵小朋友，出道296天啦！祝你的生活越来越有意思，以后也一起吧。好，生日快！吴博涵你好，我是林轩，天天开心哦。Hello， 吴博涵，这里是提前了。一个星期的新春限定邮局陶乐先来信，祝你生日快乐，天天开心。现在我也许还没有办法去上海见到你，不过我相信也期待着，总会有那么一天的。我也期待着，虽然看这个图片，在这里再提前，我觉得见了面可能会沦陷。一个星期，祝你春节快乐。插队的小绿灯牌，祝0.5博涵生日快乐，新的一年请继续当一吧。嗨，小五。这里是995号船员与珊瑚，祝你也要一起努力啊，加油，冲冲冲呀！等等，朋友们，我觉得接下来这个部分好像有点问题，我觉得不能让我一个人受伤害，就是说，咱们一起看吧，好吧？祝小五生日快乐，祝小五生日快乐，祝小五生日快乐。你们不是要丢人吗？来，祝博涵生日快乐，祝小五姐姐生日快乐。哇，第一个就结束了啊。
正儿八经是这么吹的。朋友们，卡祖笛正儿八经是这么吹的。妈呀！好，谢谢谢谢，快乐一模说的生日快乐，谢谢。牛啊，我想不到。来，喊生日快乐。混沌虚无之内，你是独一种繁茂；万里青山之外，你是第二种状况；月色雪色之间，你是第三种角色；日月星辉之上，你是第四种蓝图；春夏秋冬之后，你是第五种喜爱；五谷杂粮之前，你是第六种必须；浮生六欲之外，你是第七种流变；举止气焰之间，你是第八种超凡；琴棋书画之中，你是第九种温柔；神州九域之外，是你呀、啊，好久不见！大家好，我是 SN 超界 Team X 的吴博涵。谢谢大家，谢谢快乐一模的圣诞。非常感谢大家观看我的小零件们的精彩的公演，谢谢甜心小城的生日蛋糕，谢谢紫区的荧光棒，谢谢。谢谢前面的有一位朋友的玫瑰花，谢谢谢谢甜心小陈的生日蛋糕，谢谢小陈的生日蛋糕，谢谢狗腿子的玫瑰花，谢谢雨雪的生日帽，谢谢夜神的巧克力，谢谢说这样不伟大的生日帽，谢谢谢谢电风扇的生日礼物，谢谢菠萝甜不甜的生日礼物，谢谢大家。我看看他们的消息了没有，非常感谢大家。谢谢爱发电，谢谢谢谢，谢谢谢谢，谢谢大家的祝福，谢谢矩阵的生日快乐，不对，谢谢矩阵的用爱发电，谢谢，非常感谢非常感谢。然后我继续说回刚刚的话题哦。晚上好，早饭吃了吗？什么？加微博里不是，我看一下微信里面大家说呼呀的没有。完蛋了，朋友们，没有人。播，可能都在播，对对，没关系。谢谢瑜伽的生日礼物，今天晚上我有的是时间给你们慢慢播。哪儿了？大家给我的应援视频，然后还有点卡，看现在还卡吗？我就知道，因为刚刚连的是232的，232的网，眼睛好大，等它慢慢恢复了就没有这么大了。然后我想想我要说什么。我有点不知道，什么恢复的去看看往期的直播，真是好。我们来讲一讲性之外的话，好不好？朋友们，忘了吗？公演一整个精神小妹，讲一讲性之外的话，
先说，哎，你们忘了吗？信里面我说了，我一看到有人说我喝水喝水，我就会很感动，说既然这样，那我一定要再多听，多给你们唱几首，我一定要多说一会儿再去喝水。所以，然后先说点信之外的话，先说，你英语跳得好好，真的，谢谢。先说今天公演，好，那就先从今天公演开始说起吧，然后我们往前说，好吧？今天公演，如果在现场的朋友可能会看到我乌渣那一趴往后，然后有点情绪不太好。因为是这样子的，因为乌渣那个下地那个下地，我想了很久，然后之前不是跟你们说以后开始要每天五十个俯卧撑吗？就是左左跟我说，如果你想做好那个下地，你每天得五十个俯卧撑。然后完了之后，我就去做了个手术，然后回来之后就没办法坚持五十个俯卧撑，但我还是不想放过这次机会，然后我就乌渣了，我这次就还是做了。昨天晚上我就练了蛮久的，其实练的挺完美的，到最后那个动作，我可以两只脚都腾空了。但是今天开始乌渣，我开始之前呢，我的裙子出点问题，然后我下去之前音乐已经开始放了，我就上去的时候就很生气，可能就是人期待太久了，就一点点。你懂吧，就一点点觉得怎么我买来就放了，然后就那样的感觉，然后可能就有点很焦躁，对，发挥失常。但是以后慢慢来，我希望下一次我还有机会跳乌渣，而且希望这个机会不要太远。我真的蛮喜欢这首歌的，真的很帅。好，我先注意身体的，大家放心。然后说说今天的尤尼特，往前说尤尼特尤尼特手术，对呀，手术，对呀，你们看到的是我，这是我2.0版，当然了，应该不会有什么3.0、4.0了，对吧？你们看到的是我漂亮的样子，对啊，上次我戴着墨镜不敢给你们看。然后说今天的 Unit 就是这样子的。 Unit 我之前就邀请了娜姐，我说想要做一个类似于歌舞剧结合在一起的，这算是一次小小的尝试。一开始其实我和娜姐两个人，后来出了规定说一定要三个人，然后我们把剧情改了改，然后菲菲把剧情改了改，然后改得很好，然后加上菲菲我们三个人，然后我就蛮喜欢的。谢谢 GY 回首过去的五个生日礼物，对对对，我的妈是小鹿和菲菲，大家可能不晓得，但是确实是他们两个很早之前就是了，然后他们俩对我一直很好。然后是小官人，剪麦的时候没磕着，放心没磕着。然后说什么啊，说 Unit， 然后这个伴奏啊，你们别这样，我顶不住这个，你们这个很奇怪，你们很奇怪，你们不要开什么玩笑，小官人，很奇怪，离谱啊，我已经有预感了，对，小鹿是蝶七十八，你是从垃圾堆捡回来的，有知道事情的老粉，嘘，我已经预感到了，等我回家的时候。你们就会在弹幕上变着法儿，只要我妈出现，我妈在后面拖地，然后你们就会在弹幕上老公官人，我已经预感到了，你们除了叫爹之外，你们还学会了叫官人，是吧？我预判了你们的预判，好主意啊，真是生气啊，老狗是叫谁的？其实我只有点想看岳父。然后说到，谢谢懵懂奶替找姐姐版的荧光棒。小关是今天的 Unit， 然后完了这个钢琴伴奏，其实我蛮感谢娜姐能跟我合有这个机会的，因为我上一次弹琴弹得很磕磕绊绊，对，大家也知道，我上一次弹琴弹得很磕磕绊绊，然后今天上台之前也没有再练手的机会了，就上了，也是第一次接着外面的外接设备，然后试着给别人弹伴奏。对，如果大家觉得还不错的话，我就最开心了，谢谢。
就是我还是要说，就是不只是我啊，以后如果有在剧场演奏任何乐器的朋友，大家可能很感动，可能很抒情，大家可以挥舞棒子，但是切绝对不要发出有节奏的拍子，真的会乱，真的会乱掉哦。谢谢城南的巧克力，谢谢城南的巧克力。今天如果是娜姐，因为娜姐在唱歌才能赶住节奏，如果这样子的话就会跟我之前就是那个发言时刻一样，全场都在，就是我弹着磕绊了一下。谢谢车厘子小可爱的生日礼物，然后全场大家都在为我加油鼓劲儿，然后全场就开始一起，然后就弹的当当当当当，弹的非常的咯噔。对，今天真的很棒，是吗？我还完全没有去看，一会儿去看一看。好，对，没事，我也不知道，我也完全不知道，没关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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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也不知道。嗯，下次就这么倒了，真坏。然后说说今天的公演说完了，然后说说前几天吧。前几天，花浪有看到吗？有看到。然后说前几天就。待着，待在屋里，想着把你们的翻牌在生日之前全回完。然后结果我回到了，看到有条翻牌是说，小五，现在你肯定就是剧场外的灯箱看到了吗？看到了，嗯。然后看到有条翻牌是说，小五，我现在给你发，你一定是24号当天回吧。我说啊，既然这样，那我就不回了。我24号回去的车上，或者说是回家了再慢慢回吧。既然你希望24号当天回的话，袋子上来了吗？还没有，可能大家都在直播，可能没有看到。没关系，他们一会儿要过来找我。对，就是说现在是几点钟啊？现在是周日，完蛋了。你们可以跟我熬个夜吗？朋友们，你们可以跟我熬个夜吗？哦，是周日啊，现在是周日，就是说昨天是周六，现在是周日。太好了，必须熬夜，必须跟我熬夜。同意熬夜的呼吸，同意熬夜的呼吸，谢谢。我鼻子怎么这么堵？等一下，嗯，很不就死是什么？怎么把《水浒传》里面，最近就被妈妈骂过了，不熬夜不划算。好，就是0点钟，其实蛮仓促的，所以1:23，我们再过一个，好吧？我的蛋糕也那个时候来，然后大家也那个时候来。明天还要上班怎么办？你应该问你老板，怎么这个时候还让你上班？都要过年了。谢谢呆萌萌的 IT5P 的生日蛋糕，谢谢。对，然后我今天看到门口的花篮了嘛，那个花篮是给我们插队送的，就是还蛮漂亮的。然后上面看到了一张图，那个图我很久之前就看到过了，你们不知道吧？那张图在你们做出来之前，然后它可能是半成品的版本，但是可能发到过超话里或者什么地方，然后我们就在我们的队群里面传阅过一轮了，大家都找了一下自己是哪个人。然后真的，因为可能确实很少看到这样就是有我们全家图的这种产出，就会很开心。然后大家都找了一下自己是谁，我还没找到自己是谁，我没认太清，有一个我怀疑的是我，但是我不希望的是我，就是说我也不知道图的作者在不在看，如果在看的话，希望你就是下次把我画的就是那个不要那么经典，对，可以不用那么经典。如果真的那个不是我的话，就当我没说。红发染晚了，相框要分享一下吗？等一下跟大家的礼物一起分享，对，然后到时候大家上来的话，我就慢慢的拆礼物，但是你们得等着我。对，可能要大家晚一些，他们下播了之后可能才来，能来就是帮我把东西拿过来这样。好，然后我有蛮重要的话想跟你们讲的。在信里面没有写的那么清楚，所以说在这块跟大家讲吧，咱们就慢慢说会儿话好不好？以前呢，我每年到我生日的时候就一定要做一件事情，从我生日这天我就该开始着手准备自己的年终总结了。这份年终总结呢，要用简拼拼图，然后发在微信，发9宫格，每一个点开都是一长一张的拼图，然后还要
写上很多的文字，列举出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月在干什么。上一次你们听过了我2020年版本的，对吧？就是年终总结。然后呢，对，今年微博可以拥有吗？我觉得微博是可以拥有的，但是我不许诺。我们期待，我们不许诺，但我们期待啊，就是我们期待，但是我不许诺，好吧？对对对对对。然后我想跟你们聊聊，聊聊聊聊我眼里的大家。嗯，因为我这一年我的样子你们见过我很多次了，我想跟你们聊一聊我眼里的你们是怎么变成现在这个样子的。嗯，就是我们最开始呢，最开始呢是4月3号遇见的，在弹幕上，在弹幕上，你们单方面的看到了我，或者没有看到，哎，或者有人单方面的在现场看到了我，但是我完全不认得大家任何一个人，我不知道任何一个 ID， 我在那天之前完全没有下载过口袋房间，嗯，所以完全不了解。然后第二次呢，第二次见面呢，是在我 B 站发了 Vlog 的那天。我 B 站发了 Vlog， 当时我还是不能用自己的口袋房间，还没有用自己的口袋，但是我会在 B 站发我第一次公演的饭图，就是我自己给自己拍的照片，然后写的东西，然后有人在下面回应我了，在下面评论我。其实呢，严格来说可能不太符合一些规定，但是对我来说呢是蛮珍贵的，蛮珍贵的第一次公演之后，然后有人在下面评论我，这样子感觉。那个时候我眼里的你们就是非常模糊的，好像在雾里面，我看不清楚，但是所有人都抱着善意，就是那种触角，然后我能感受到夸我各种各样的之下是对我抱有希望的触角，虽然这些触角就是不知道是，就这些触角自己可能都就是夸大其词了对我的夸赞，但是我能感觉到这些触角都是恶意，都是善意的。对，然后那个时候大家都很模糊，然后我4月12号拿到了口袋房间。从那一天开始呢，那天晚上我把牌都翻完了，然后第一次的记住了一些 ID， 因为我对文字很敏感，有些 ID 是那个时候出现的，不过更多呢是在那之后的3-4个月里面逐渐来到我身边的。然后在我眼里4月12号呢，我眼里的你们样子稍微是这个样子的啊，拘谨但是很认真，也不会说我会永远怎么样，那天不会有人，就是那天没有人跟我说会永远怎么样，说要看你或者怎么样这样的话，但是每个人都很认真的说了对我的期望，我能感觉到你们是想认真的了解我，想认真的对待和我的关系，想要认真的看着我来品评我们的发展，所以我会觉得我被重视了，想好好干。但是其实那个时候我对于粉丝这样的感觉都不太清楚，我觉得只能把你们当作是朋友一样的去看待和相处，然后因为是朋友，所以如果我觉得负能量的时候，我可能就会肆无忌惮的也去发泄，我可能会有些人翻牌里面然后问我是不开心，然后我就会说哎，我就是不开心，或者说很多不开心的话，我不开心的时候翻牌可能就回的也没有那么愉快高涨，就是说会有很多其实不是很成熟的偶像时刻。那个时候大家对我来说没有具体的模样和感觉，那挺好的其实，但其实也不太好。然后再往后呢，就是四月份有很越来越多的人说，我感觉到我最开始看你的出道，然后觉得是有趣的，然后来了，然后开始有人说你的 vlog 我刷了好久，然后来了，然后同样的也会有一些很不好的声音，比如说 MC 上 KY 了，但这都是很小的部分。对我来说，我4-5月份极其的快乐，我好像把雾拨开了，然后顺着雾走进去，摸着你们每个人伸出的相信我的触角，然后你们非常非常敞开的向我说了很多你们生活当中的不开心和愉快，很多，然后你们也看着我不开心和愉快，我不能上公演的时候你们也会觉得很失落，那个时候在我眼里你们是一群
很老实的小可爱，你知道吗？很老实，很老实，非常老实，就是很老实，很老实。对，就是那会儿你们在公演喊 call 的时候还不会那么骚，你们那会儿在公演上面 call 的还不会那么骚，然后弹幕上就是规规矩矩刷吴伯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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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吴伯涵，嗯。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到六月份的时候，对，到四五月份的时候，你们还把我当做一颗嫩芽，你们会特别真情实感的在弹幕上刷保护保护小五，保护小五，嗯，然后完了，我不知道为什么六月份的时候好像一切都变了，周围的空气灼热了起来，但是没有你们的call灼热，你们的call进化的非常迅猛，比我的舞蹈或者唱歌都进化的非常非常的迅猛。就是说真的很厉害。然后但那个时候我六月份正好不太能上公演，所以六月份的时候我就开始疯狂的开直播，我想着说直播我们可以玩点小游戏吧。然后在这样的时候，我在直播和电台里面听到了很多你们的故事。从这个时候开始，并不是说只是有份故事分享给我的人变得立体了，而是所有人，你们所有人在我这里都变得立体了。每一个故事分享到我这里来，都会让我更清楚地意识到，我所面对的是一群很鲜活的、有各种各样的自己的人，而不是说单独的，就是一个模糊的影子。每个人都跟我不一样，这个世界真的有人在为一些我根本想不到的事情而苦恼着。而我要做的就是让这样的人，虽然我根本不知道，我根本无法感同身受，因为我确实没有经历过那样的事情，这个世界上就是没有真正的感同身受，我不能那么虚假的说啊，对，我也觉得我也很难过，我说不出来，但是我必须要找到让他们快乐的办法，不管有一千万个让他们困难让他们难过的东西，我一定要在电台里面为他们找到三个，至少三个解决办法，我一定要找到至少三个解决办法，一定要找到让他们说的开心的话，一定要找到，必须要找到。那个时候就很执着于找到解法这件事情，一定要做到这一点。然后六月份，但是在给你们找到解法的时候，你们也为我找到了解法。我不能上公演，然后其实只有那么一两个星期吧，但是对于总选前来说，那段时间确实很焦灼，空气真的很灼热，而且跟我们说总选没成绩的话就不能转正。你知道对于我来说，在插队变绿色这件事情很重要，然后我们就一起努力。6月29号啊，我记不得了，反正我记得我的发言时刻应该是在29号左右，然后就发言时刻，就是在发言时刻的时候，7月29发言时刻的时候，我提前花了500块钱从姐姐从阿姨那里把我 UNIT 就是那种白色的衣服，那是大 C 的衣服，因为大 C 穿过那个衣服很多次唱歌，那是我第一次决定我说我要在这个舞台上开麦，所以穿着那个衣服唱歌唱 rap 会让我觉得有点安全感，就好像大 C 留下了一部分唱歌的基因在那个衣服上，我穿上去之后唱 rap 也会很厉害一样，对吧，就那样的感觉。对，然后我借了初日的衣服，然后借了大 C 的那件 UNIT 的衣服，然后跳了 X 基因，我提前花了500块钱把它借出来，然后自己带去剧场的，因为提前拿嘛可能会有损失的危险，所以要交500租金。我真的没有想到那件衣服脱掉了之后蛮比基尼的，因为我练习的时候我一次都没有真正把它脱掉，或者说我一次都没有看过在镜头里面的样子，你们不觉得吗？真的，因为后来我搜 B 站吴伯涵，我没有想到啊，我生日的 vlog 下面跟着的叫插队吴伯涵好身材，然后放了一张我发言时刻穿着那个白色吊带和那个白色短裙的封面。最可怕的是，哇，天哪，这视频有1.多万的播放量，啊，救命！然后下面的热评说，我这个身材托马斯全旋他们都相信，这个好身材的好是打了双引号的吧，他们只想夸我，夸我身材狠，托马斯全旋，对吧。
嗯，对，应该是说我一拳给打死铜牛，真的是好身材，真的是好身材。然后谢谢十四大叔的玫瑰花，然后你们竟然没有排斥，对，你们没有排斥，还有很多人在我的翻拍里面嘶哈嘶哈，然后看着那个视频的弹幕播放逐渐涨到了1.多万，所以我就知道了，你们都是群屁屁妈粉。我逐渐开始不相信你们说的妈妈爱你，妈妈怎么怎么样你，妈妈都是为你好，妈妈怎么怎么样你。我逐渐开始变得成熟了，一个成熟的小偶像应该明白他的粉丝嘴上说着自己是妈粉，但实际上是希望，对，知道他是什么粉的，是这样子的。然后就是八月了，八月份呢，我又不傻，我知道我应该在前期吧，但是我不知道我会在前期的哪个位置，因为在我的概念里面，这是一场有奖励的赌注。我出道的时间是那些人里面最短的，我没有什么可以争的东西，也就是说随时人都有可能在后面把钱压上来，然后就会超过我。在这种地方排行是一件很有解又很无解的事情，唯一的解就是无解就是爱，它其实不能用这个衡量，但如果这个不够的话，爱就真的不够，在那个地方爱组成的排行就真的不够。谢谢蓝色羽毛的生日礼物，但其实当时我真的就只想要个前妻，但是我说的是不是上线，嗯，因为这个数字不能往下喊，我总不能说总共就7个我要前妻吧，那很奇怪哎。然后我说5，那总感觉离7很近，望着如果望着5走，那不就只在7的边缘吗？那不很容易就掉出去了吗？所以我想了想，我说我不是很上线了吧，因为我从来没有想过我会成为偶像。吴伯涵成为偶像这件事情是不在吴伯涵的上限里的，但是我成为偶像本身就突破了我的上限。既然如此，往后的每一步路我们也就都不要用具体的数字做上限了。嗯，跟韩雪妹妹说一句，我还在讲话，对不起韩雪妹妹，我也很想接她。我今天晚上第一次拒绝，让你拒绝了2次，我马上连回去一会儿。然后完了就是9月、10月、11月，9月、10月份的时候，大家都知道状态很不好，对不对？就是我当时陷入了很深的 emo 的情绪。嗯，新人出道了，然后一方面是觉得我当时就终于意识到了我前面几个月留下来的没有，不要让韩雪自责伤心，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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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自责，不要自责，不要自责，就是你们知道我当时很 emo 啊，因为我终于意识到了前面2-3个月我一直引以为豪的去支撑我自己去努力的那个膨胀的东西，其实是有点过于执念了。我的证明了插队后背不插，但只证明了一时，并不是这一点小小的成就就能够让所有人真的就把过去7-8年的印象全部扭转过来。 SNG48 成立至今10年了，我们刚刚度过了6周年，马上迎来7周年，这么几年的累积不是我一个在这里待了还不到1年，甚至当时待了还不到半年的人就能够扭转过来的。要做到这一点不是我一个人就可以做到的，那应该是我们所有人一起努力的结果。我把那个担子盲目的扛在我自己身上，其实就是盲目的扛在了你们的身上。我一直跟你们说我们怎么样我们怎么样，但其实那不对，我有我要努力的份儿，但是我不能把过度的历史的责任去加在自己身上，拿历史去苛责个人，甚至苛责我背后爱着我的你们，那都是不合适的。所以9-10月份我 emo 完了之后，我开始不再那么憨憨了，对，就是在某些方面不再那么憨憨了。然后9-10月份的时候，我的谢礼物开始是慢慢往上一步一步翻的谢的，然后我就会看到很多朋友，会看到很多很多你们说话的时候，我当时看可能只是匆匆翻了一下，但是后来往上看的时候，每次翻的时候都会有新的感觉。有些人从未出现的 ID， 然后给我送了朵玫瑰花，然后说小五要去干什么了，一直在看你，一直在期待你怎么怎么怎么样，等我做完那件事回来见你。也会有一些 ID他每天都出现，但是我后来翻上去才会发现他原来是每天都在跟我说早安，他别的话可能不会说，但他每天都会跟我说早安。然后还有一些 ID 呢，他是在某一时候说了一句非常让我后来翻上去才 get 到那个笑脸的话，当时没 get 到，但是翻回去会真的 get 到。有的时候网上翻这些聊天记录真的会翻出很多很多很多的惊喜，每一个人在我心里的形象都是很有血有肉的，然后你们就变得越来越介于家人和朋友之间的存在，但是又与那完全不同。一定要说的话，我觉得我爸一直想让我从生活当中得到的情感我得到了，就是战友，你们真的像我的战友，虽然可能没有互相洗过臭袜子那种，但是从某种意义上说你们真的是我的战友，那不是简单的家人或者朋友可以概括的，
因为我们一起冲锋过，然后你们也一起陪着我训练过，对，就是战友这样的感觉，我想不到更合适的了。什么哇斯达米啊，真的就是战友。哎呀，什么不是那个战友，就是战友，懂吗？就是战友，就是。换的玫瑰花可以送袜子，送新的，不要送硬的，行吗？送新的，不要送硬的，要新袜子，收新袜子，不要送硬的。谢谢狗腿子的荧光棒，谢谢，嗯，谢谢蓝色羽毛的玫瑰花，嗯，你们真的是，真的是我的战友，虽然我没有上过战场，没有像个真正的军人那样在军营里面像我爸希望的那样子去战斗，但是我如今寒假回去，我可以很骄傲的跟我爸说，我在我自己的领地上战斗了。谢谢碧琪锋芒的夜点，谢谢，我在属于我自己的世界里战斗了，而且在这个领域的规则里面有人愿意相信我的战斗是有意义的，然后跟在我身后和我一起战斗了，非常优秀。我有非常非常优秀的战友，我有非常非常优秀的属于我的武装部队。你们还记得武装部队这个名字吗？谢谢碧琪锋芒的夜蝶，你们记得武装部队这个名字吗？这是最开始我们选择你的名字的时候，我们选择你的名字的时候三个选项中的一个，我当时其实选的是这个，后来担心在某些场合这个名字不好用来描述，所以没有用，但是真的超酷，你们超酷，武装部队真的很酷，我很喜欢，就很帅气。嗯，然后你们在我这里就经历了这么一个从大雾中慢慢从不清晰到清晰的这么一个过程吧。谢谢 ULA 的生日帽，谢谢。然后对，你们也听过了很多我过去的人生里面发生的事情，我超开心的，因为我心里面有句话，你们记得吧？那是我写信的时候发现的。谢谢不弃的生日帽，就是以前呢，以前的武伯涵啊，是自爱的，但是那种自爱是一种竖起刺来的自爱，因为我觉得全世界没有人会无条件站在我这边，那我就必须站在自己这边，我必须爱自己，我不爱自己的话，还有谁会来爱我呢？那是一种必须要爱的不得不爱。谢谢潇洒的小霸王虾的生日帽，谢谢。不过现在的我是那种，我真的很喜欢现在这个我，我超喜欢我的红头发或者黑头发或者黄头发或者怎么样，我超喜欢我的脸，我的嘴巴，我的鼻子，我的眼睛，我的眉毛，如果发际线可以再往下一公分更好，就这样也没关系，只要你们不提我就都没看见。然后我也超喜欢我现在的身高可以再往上一公分更好，但如果就这样也没关系，因为反正有人爱我，我不在乎，我不 care， 懂吗？就是我是被爱着的了，而且我能够相信我是值得爱的了，我很喜欢这个值得被爱的我自己，我很喜欢这个被你们的爱渐渐填满，渐渐真的变得自信起来的我自己，不再是虚张声势的那种，是真的真的我很爱我自己。谢谢杂子妈的荧光棒，谢谢。我不是成都人，我在重庆上过一点学，一点点。然后我很喜欢我过去的人生里面学的所有当时觉得没有用的东西，钢琴、画画，半途而废的所有，因为兴趣爱好去短暂的碰了又放弃了所有，我很喜欢它最后构成现在我的样子，所有我碰过的、放弃的、接触过的、失去过的，最后就变成现在这样的我，我不后悔接触过任何事情了，我不后悔经历过任何事情了，所有事情最后捏在一起变成了现在这个我，既然我是值得被你们喜欢的，那我也是值得被我自己喜欢的，我就没有任何可以纠结的东西了，我做任何改变都会有人爱我，我做任何事情都会有人陪伴我支持我，因为相信我，所以我必须相信自己，就是这样的感觉，我真的超级喜欢现在的我自己，被大家这样子去用爱填满的样子，你们真的真的真的不能体会到吧，我真的真的有多喜欢这个状态。谢谢小柳不秃头的生日礼物，谢谢生日快乐小林间的生日礼物，就是真的这种状态我超喜欢，
今天其实就是谢谢苦的就是九个荧光棒，谢谢苦的就是九个荧光棒，就是其实有蛮多人跟我说的，你为什么要说啊，为什么要讲啊，很多事情没必要讲的，或者说是不能让粉丝知道的，或者什么事情，但只是用这个来举例子的话，谢谢狗腿子的玫瑰花，谢谢，因为我从来不觉得这件事情是什么需要背着你们去做的事情，你们绝对能够理解我，我无条件的相信着你们可以理解我这件事情，而且你们也完全承接住了我的理解，你们把我保护得很好很好很好，我们有我们自己的相处方式，那是别人所无法理解的，但是这不重要，我们就是通过这样的相处方式然后把对方连接在一起的，所以可以非常信任非常坚决，就是过去一年我所收获到的跟以前人生的前二十年都不一样的情感，前二十年都不一样的情感，这样的情感很难得很珍惜，我还想在未来的一年和未来的七年八年九年更多的拥有，所以拜托大家了，虽然人间规则里面说是为了争夺虚拟的宝座所以女孩子们被关在了笼子里面，但是因为有你们做我的眼睛和耳朵，带着我去听去看这个世界上的很多东西，我几乎真的不能说完全没有吧，但真的几乎感觉不到这个笼子里面的局限，我的心跟着你们在哪里我就能看到多远的地方，所以有你们在的时候我都不会觉得我是被困住的，我一直相信我是能飞的，谢谢大家让我相信了这一点，虽然说人间规则里面讲女孩子们为了争夺虚拟的宝座，但是就跟我心里说的一样，我觉得我已经拥有了你们心里那个很真实的宝座了，这是我在这里最珍贵的东西，超级超级珍贵，在每一次夸我的时候说我多厉害多棒多优秀的时候，你们一定要记得最开始我们的开始是你选择了我，你选择了我，你的眼光选择了我，从很多很多很多之中，所以你是最厉害的，这个故事没有你就开始不了，不管这个故事发展成何种结局，这个开始都没有人能改写，懂吗？谢谢大家的礼物，谢谢谢谢蓝色羽毛的九十九个荧光棒，哇，谢谢谢谢上面大家送的好多玫瑰花生日礼物生日蛋糕荧光棒，谢谢狗腿子的玫瑰花，嗯，真厉害。好，要说的就是就是这些，生日其实是个很开心的时候，但是我每次到了这个时候就很容易很感伤，可以理解吧，偶尔感伤一下应该无伤大雅，然后就这样，然后趁着1:23没到，我们来连麦一下刚刚的汉雪妹妹。很丢人，刚就是很可惜，但又很幸运，是因为，因为就是 ，Hello， 前辈，因为我得福也不能这么说吧，因为因为改成了云公演，然后，啊，那个什么。那个什么前辈，你不认识我，但是我想自我介绍一下，我是北八的第17生韩雪，然后但是其实我是面试上海的，但是呢就是上海没就是没让过，你跳舞很好，上海没要你，真的是上海的损失，然后我想前辈可能不知道我是我就是在纠结那段时间，我是每天看着你的直播，每天听着你电台，然后来给自己力量的。打车了，看吧，我就说我又造孽了。哎呀，这怎么好意思呢？前辈好呀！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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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好。前辈不认识我。你好，你好，你好。不是，我不想让前辈感到尴尬。没有，我没有尴尬，我其实只是想跟前辈，我很开心，我很开心。只是我有点，确实有点出乎意料。对，然后，
我想给前辈说一句生日快乐嘛。然后就是其实我有给前辈发过翻牌，但是对，然后前辈也很耐心的回复我了，就是但是我内容不太好看，但是就是这么一页我一直在当壁纸。哇哇对对，就是很谢谢前辈吧，怎么说呢，怎么我天哪，我不想让前辈感到尴尬的。没有，我没有尴尬，我没有尴尬，我只是真的就是没有想到，就是因为我刚在跟粉丝说话的时候，我说的是你，我说你们在我心里就是一个一个的人，那也就是说你之前在我这里你就是那些你当中的一个，然后现在你变得特别具体的在我这边，这个身份转换，你现在是我的同事，然后是我的后辈，然后我们将来应该还会是朋友吧。你说什么？我们将来应该还会是朋友吧。啊，我天哪。所以就是这个身份的转变我会觉得有点震撼，但是我能给你造成这么大的影响真的是，虽然这个影响也不知道对你的未来是好是坏，但是太好了，但是我真的超荣幸，我真的也超荣幸，谢谢你让我在生日这天这么开心知道这一点，谢谢。没有。然后就是很大，真的很有意义，就是虽然说以后的事情不确定，但是我有点卡掉了。卡吗？卡掉，没有卡掉。好了，就怎么说？就是我那段时间真的蛮不好的，就是蛮纠结的。但是就会前辈不是早上有那种早安车嘛，然后对，是这样。好，谢谢大家，然后生日快乐，前面但是怎么说我是那种一级小号，前辈应该不记得我，但是我其实我现在改名，但是我说的话前面应该有一些印象。谢谢快乐小零件的用爱发电，谢谢大家，天哪，谢谢大家。天哪，我就是还是存在点震撼的状态当中，你连早餐的车都知道，妈呀，我觉得我像是被人看光了。你再给我发一条翻牌，然后跟我讲一下你的微你直接发微博私信吧，好吧，微博私信我你的手机号，你的微信号，我去加你，我们微信仔细聊，我觉得会有很多很多很多话要慢慢聊，好吗？好，谢谢前辈，好，谢谢前辈，天哪，那我先挂掉啦，加油。拜拜，你挂吧。好，谢谢刚刚快乐小零件的用爱发电，谢谢其他朋友们的生日礼物生日帽，我刚刚都没有仔细看到，对，总之就是谢谢大家的一堆，非常感谢，1:23了，哇哦，林佳怡，你的王妍希邀请我连麦，我拒绝了王妍希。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哇，你们俩好美哦！许愿要许愿，小五许愿。你别摇，跟求签似的。求签一定要，必须要这个心愿，必须要准。好。哇！这个味道，哇！这是我的生日蛋糕。是的，哎，这是什么？上面写了什么字啊？上面是火锅店，火锅底料。哈，老子吃火锅，你吃火锅底料，挺好的。好，嗯，太骚了，超级棒！哇，你俩好般配，救命！谁啊？我们他们俩好般配，亲我的配，亲的。注意看，你们在看取景框里面有没有很般配？是我。新哥，他的那个新哥爆炸头就来了。对啊，哦对，黄哥怎么慌了？一下子说你们俩般配，不是的，全来了呀！我小小的房间里面突然变得非常非常的热闹，真的拥挤，拥挤。看看新哥的爆炸头，来，新哥爆炸头看一眼，来，新哥，新哥给他跳支舞，真的换上了，快！爱情锁了 dance， 我是梦底的小女，爱情锁了 dance， 没
每个人都可以给你唱一段。这首歌真的，我们对所有人都会唱啊。这是我们的给你的生日，就是什么节目，好吗？好，感恩。再来一遍，新三人组，五六七，走。I just want to dance， 我是蹦迪的少女。把这个拆了，我们来分蛋糕吃。好。来来来，还有以后安可蛋糕，蛋糕等了好久了，当然是这个蛋糕是吧？等着蛋糕，我衣服上都是啊。刚我点蜡烛的时候，以为衣服上着火了，你知道吗？颜色一样的，笑死我！你一定要这样回去啊？对啊，多好，它像孔雀开屏，真的，金哥很现在就很。嗯，往前往前，他现在不是自己了，你感觉到了吗？那真的有点不是自己了，真的无语了，他现在已经不是自己了。阿姐姐，阿姐姐，阿姐姐，再来一遍，阿姐姐，干嘛？来，我干嘛？金哥，以后别人生日你如果没有来这么一趟，你就去别对待了。你不能，以后别人生日，我们对每个人生日都要来这么一趟。这个爆料他要留下传下去，真的很复古。感谢青哥，非常感谢何阳玲玲，在我生日这天为我当零，你们看到了吗？他现在的样子跟他平时完全不一样。感谢你哥，你是什么情况？感谢青哥为我当零。真的真的，来，我让我把这个，哇，可以切了吗？那上面的东西能吃吗？这个是真的吗？是巧克力还是花？哇，是巧克力，可以吃哎！哇，可以吃，大家一会儿一定要尝一尝哦，一定要尝。真的给你放。来，熊子一先吃个叶子。哈啊啊啊！真能吃吗？我要八角。他要八角。可以吃吗？可以吃啊！可以吃个叶。不是，真的没吃。这上面都是假的，朋友们。天啊，感谢熊子一和王一柳为我们亲身试毒。王一柳没吃，是我吃。有人吃辣吗？我吃了呀。你吃了吗？我咬了呀。再吃一口。嗯。吃辣椒吗？没吃。睡睡，一会儿给睡睡的上面我们要放一个。我在这儿。怎么了？睡睡，这个是那个叫什么？这个是那个巧克力。巧克力，你可以试试看。对，不是发蜡。就是食物的那个，因为我今天跳完蹦迪少女就昏头了嘛，我今天跳完了，我不在暗指我。这个很甜的，来，今天他有我昏头，真的，真的，我跟你讲，这个上面这个是花椒吗？哦天哪，这个真的能吃吗？你怎么不吃？你怎么吃了一口？我把那个冰淇淋蛋糕拿出来，咬一口呀。那个冰淇淋的在吗？在楼下。真的麻了。还有那个，这是火锅味，这个蛋糕是不是？哎，这个黑点是什么呀？你尝尝，黑点是巧克力，蓝莓的。这个刚刚那个熊子也吃了一个，好吃的，我刚吃了一个。那给我拿一个，给你拿，自己拿呀。啊，熊子一画，你才画，好吃吧？真的好吃的呀，好香啊，真的巧克力豆，是花椒。王一柳，辣的，是不是辣的？我就说，王一柳今天上当了两次。真的是辣口的蛋糕吧？应该不是。我们看看这个里面切开是什么东西，我不知道是什么夹层的啊。说实话，真不知道。花椒夹层。小五，你居然会这样切？一般都是中间切吧？你居然会这样切？你好，哇，你好，芒果和红吗？这是谁吃的？谁？好辣呀！朋友们拿的时候记得把花椒弄开。前辈先。什么？前辈先。前辈先。前辈先。小心点儿重伤。我今天还在说，我今天感觉没有合作舞台很开心，感觉跟小林亲近了。就在这一刻，我会感觉我的心被冰块被前面两个字重伤了。没有，你吃一点，没事，我肚子不饿。那你们两个分。我饿，我不要分，我要一整块。那这个吧，这个我们四个分，那个给青哥。今天真是一个愉快的夜晚，大的给青哥，所有的一切都显得很美妙。你们有人芒果过敏吗？没有。没有。有人火龙果过敏吗？没有。没有。真不错。没有。来。没有。小哥，来，是谁的？我拿着。你不要乱讲。没事。他好像切火锅底料，就像那种底料工厂。你们大家回去拿回去，可以在锅里面下着吃一下，味道是不错的，应该。再来一份。哇，好大一块！而且这个比圆形的好切，我觉得。对，我也觉得。朋友们，大家，我真的强烈安利一下这种方形的。你尝尝，比圆的好切，而且每个人大小都一样，你也不用担心。它的奶油好吃吗？奶油辣吗？不辣。
我刚刚为什么吃的是辣的？这个奶油是什么味道？你是不是吃到花椒了？你吃的是花椒，花椒是辣。我的全是没有。真是花椒啊！我真无语。啊？都说的是花椒，你有我怎么这么实诚啊？我刚刚边边的，我忘记了，我不知道。你吃过呀？自己还能，就是你看我的衣服上的。他今天在外面以为自己被烧死了。对，我刚刚不是帮忙点蜡烛吗？好吃吗？我一会儿尝尝。巧克力豆还是花椒？我把我的衣服突然蹭到了，我以为它有奶油。这个你留着给自己吧。啊！小五，你明天回去，对，你就能跟你家人着火。也挺好的，谢谢白胡子老爹的，也不错。这说实话，好几年生日没跟家里人庆过，明天回去试试。晚上好，好吃吗？还不知道我爸看这个红头发让不让我进门？如果不让我进门，我再转头回上海。你就说没有哪个 idol 是不染，是 idol 就得染头。我爸妈以为我是在传媒公司做那种电脑工作的。OK fine， 我说我刚。我爸以为我们一周一到五是要正规的电脑跟前上班的。吃到个啥？他吃到花椒了，快上去了。都说了是花椒呀，快把它弄开。草原好高啊！嗯，还有吗？不是，就是你，还有你自己，不觉得它是花椒？自己。那行，那这个先放。我爸跳出来了。我也尝一块。有效对话，有效对话，有效对话。好啊。他都这么说了，我还白干嘛？啊？今天白吃。今天白吃。小鱼，所以怎么样？小姨的干妈，哇，三姨，今天在我们兜里，就今天吗？对，今天最美，让我尝一块。为什么小五的生日你要这么美？因为她是女主角。因为算了，我不要当这样的人。开始了，我跟你讲，我们对对对真的很喜欢。那我来吧，小叔。因为最佳拍档要开始了，这个屋里现在有一位男主角，因为在两位女主角什么什么啊？这个屋里现在有，我跟你们说。我说三句话，其中有两句。算了，还是我们说吧。既然他要说，那还不如我们说。我三句话里面两句真话，一句假话。干嘛？这个屋子里，他坏了。只有一个人要去单身通道，朋友们，只有一个人要去单身通道。那当然是你了，我们这就成双成对的。是啊，对啊。嗯，正好啊。啊？真的？是谁啊？是谁啊？谁啊？谁这么可怜啊？还有吧？还有两句话呢。还有两句话，第一句话是这屋子里只有一个人去单身通道。谁呀？谢谢一尘不染冯小胖的生日蛋糕，谢谢哇哇，谢谢。然后还有第二句话是，这个屋子里不会是我吧？不是我呀，这个屋子里有人。我昨天晚上被邀请了。哇哇，恭喜你！谁呀？是谁呀？谁呀？是一个。是一个女人，是一个女孩，真的是我认识的啊？什么被你拒绝了？被你拒绝了去找你？对，是我被我婉拒的人。那我也要拒绝他。我们最近都在找对象，是这个样子，没错。嗯，不知道忘了。第二句话是同一个人吗？啊，都没人来邀请我。那你跟谁了？但是那没有人邀请我，亲亲，我都没有婉拒过别人的机会，没有人邀请。就大家都知道你是属于谁的呀？他们不是，你说的吧？你是人气王一个人。我不是人气王吗？你跟谁？你是人气王后。你是人气王后。你是人气王妃。救不回来，是不是命？这辈子都救不回来了，还要亲亲这些话？你这辈子都救不回来了，你死。哇，这蛋糕好吃哎！啊，是吗？很久没吃蛋糕了。还有一个蛋糕在楼下哎，朋友们，怎么啦？没那么要气死了，这么快乐的时候，你就在这样子每天有效跟你对话，你们没有气死？他真的没有吃。佳怡，我刚刚才说，他每天都很快乐，那天你不在的时候，我哭了好久。那就真的有点辣，我根本就不快乐。他们就以为我每天都快乐。你记得把花椒弄弄。不，这不是我人家的人设。甩掉烦恼，你今天很美的，这个发型美呆了。哎，这个是你和这个上面是什么？那个巧克力口味的，我还以为是。对不起，朋友们，我太馋了。水果好新鲜。怎么了？对啊，焦虑好看的呀。嗯。买个球鞋。走了。哈哈哈哈哈！太快，吃完了。我们一会儿见。一会儿见是什么？我在跟他们说话。哦。我要专心陪你过生日。看你不专心，我才不专心呢。啊！你们俩都在不专心，我都直接下播了。我也是，我也想下播了，我也下播了，我也是，我现在也是。再见，现在王一柳，王一柳，把你蛋糕还回来，吐出来，吐出来。算了，对着马桶吐，吐着有点扫兴。啊！
就是说别碰了，九月份别碰。每个人都会了，看完真的是。你们有没有什么想实现的？有了，我要走了，我要走了。小肚皮，这就是你们想实现的愿望。什么？你要实现的愿望？咋？你要帮我实现吗？对对对，我可以帮你们许上，顺便。那你帮我买个大房子吧。嗯，不好，如果每天在我跟前发烧300次，我就实现你的愿望。我的股票能上涨吗？你干嘛？你干嘛？我命科，你干嘛？刚才还说我为你做零，现在又对我命科，你什么意思？这是新的打招呼方式，你看小熊给你做一个。你把熊给窒息了，都好我要看，今天要窒息了。一等你来一个，还有撅嘴呢。我都配。不行，我要逃跑，我要远离这个世界，救命啊！救命啊！星哥都是因为你啊，就真的这个动作你肯定看我做，是不是？快逃跑吧！你走出去！小熊，星哥你也来一个，星哥你也来一个，快逃！救命！不要！星哥这是你的长项啊！星哥不要走！我是一个非常正的人。不要走！嗯，感觉蛋糕要掉了，你是不是要开始给礼物了？嗯嗯，什么到这个环节了？我刚刚竟然把礼物给拆开了。那朋友们可不可以？我想拥有一个，我想拥有一个小可爱。很有一个小可爱，就是说小鱼你要有新蛋头。嗯，啊，有人看房子，想用一个想用一个小可爱帮我拿一下一楼的那个礼物袋子。哦，除了这个小可爱之外的小可爱可以吗？干嘛呀？除了这个小可爱之外的小可爱可以吗？怎么，我觉得我们仨应该一起去。去哪里？我坐着。那咱俩去吧。干嘛？就是一楼我的东西能知道是哪些吗？不知道。你要哪个呀？写你名字了吗？我去吧，他们不知道。哎，我能不能把这口吃完？你让你刚刚先送完。吃。就主要是我走不了，对对。还挺多的。那我问你，走吧。嗯。接我吗？就是全部拿上来给你吧。嗯。第二把拿上来。什么东西？第二把拿上来给你。好。下我去吗？当然就行，因为我们俩一起回来的，还是得他知道我是什么。对对，是要拿袋子。抵不住了，兄弟们，好。我还想吃一丢丢，哎，楼下有那个什么的蛋糕，嗯，这里，但是我想吃这个水果，谁懂？你只要切一个，那个里面也有水果，那个也有水果，嗯，没关系，等等吧，我们等等吧，等等吧，那个真的好吃啊！哎，等一下，楼下真的好吃蛋糕，收拾一下吧，我感觉它这里会瘫掉，我也觉得，给你拿到我们房间去，好，谢谢吧，把那个垃圾扔扔，宝贝们。天哪，就是我的房间今天真的很少来这么多人。一会儿还要给小鹿、娜姐、菲菲。你怎么还？娜姐不能睡了，我一会儿给你。你一点都不懂，走吧，我都要学别人。嗯，但是现在说让我帮帮走吧，帮不要，走吧。那响应了，你不能直播，他们可惜。看得有点饿了。谢谢人形翻译器的生日礼物，谢谢。嗯，什么东西、啊，朋友们？啊，谢谢夜神的巧克力，谢谢。大家现在就是说我周围又安静了下来，大家去帮我拿东西了，然后一会儿要再见面。嗯，磕到膝盖了。好，谢谢快乐小零件的生日礼物，还有刚刚连麦的时候，谢谢快乐小零件的用爱发电，谢谢。嗯。谢谢老 K 的20朵玫瑰花，谢谢，谢谢大家。嗯，谢谢大鱼 AFC 的生日礼物，谢谢。我估计一会儿就要去收拾东西了吧。嗯，就是下播完了，我给大家送我的生日蛋糕，然后就要去收拾东西了。这样明天能起来赶车差不多，其实车也没有那么着急，不过你们接下来一段时间我就回家了，你们懂吧。嗯，然后呢我可能就会蛮经常的挂电台睡觉或者怎么样，然后你们呢可能就会很容易被我叨扰到。嗯，就会讲好多，你什么会想我的，我在啊，家里管我严不严，严的，所以晚上我得跟他们偷偷说我睡了，然后我回到房间开电台，然后我们偷偷电台睡觉，这样子懂吧？就是
谢谢春楠的巧克力，谢谢。好刺激哦。和我看你直播一个套路。那你小心点，小心点，你要时不时的在家，对，在家有机会视频，有机会视频，有机会视频，放心，有机会视频。而且家里有钢琴，不是这边的很糟糕的电钢了，是钢琴，到时候你们想听什么我都可以去搜给你们听。我看到千本樱嘴角耷拉下来了，看到了吧。然后我爸还会吹笛子，等我忽悠他给你们吹笛子。谢谢狗腿子的荧光棒。当心被骂，当心被骂。然后我妈还会吉他，虽然我前两天问她，她说吉他已经割下了，不过到时候我去问问。嗨，不过我现在你看到他们还没有颜色，我现在不能给你看的。于佳薇，你不要这么可爱了。现在只能看到我傲。你这么可爱，我想你不要在我跟你于佳薇在我跟前翘了个屁股，颠了个腿，没有啊，你不要诋毁我吗？我没有诋毁你，你不要诋毁我的形象。你这么可爱，我想一脚把你踹出226的。好恶心啊！啊，你那生日你说人家恶心心的，你好坏坏。过了今天也这么恶心。这还差不多了。小鱼来做人家的瓜嘛。于佳薇给了我个这个表情。我哪有翻成你这个样子啊？你翻的一点都不那个。什么叫吐出来舒服多啊？真过分。好慢啊，东西比较多吧，大家要慢慢拿。谢谢伊丫的生日礼物，谢谢。你现在怎么个猜法？你现在先猜我们的还是先猜他们的？我先猜，先猜你们的，你们的完了之后你们赶紧去该卸妆卸妆的。为什么都在妆这么久了，朋友，晚上2点多了，你想要有王You want, 哎，对对对，if you want, I will 考虑考虑 ，maybe just a little 考虑考虑 ，you know? No. You don't know? 我给你交换个条件，我就告诉你，我要想送你什么东西。我不要，我不要知道啊！我不要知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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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不要。哎呀，天哪！是，看了看了哪个呀？先猜大家的礼物。丫头送什么？丫头还没送过来吧。我不要看，我不要看。啊，我人生第一次这样过生日，我人生第一次这样过生日，真的。哇，都是吧？是这些吧？嗯。还有别的吗？应该我全拿上来了。好，如果不是你的话，那我们就把它放下去一会儿。我放。你自己看看哪个是不是你的？好，我们应该有一个是我的，但是我不知道哪个是我的了。没事，一会儿说不定你粉丝在看，拿出来问一下他们就知道了。哎，我的手机。那个。哦呦。先拆一下丫的礼物。哦呦，小心点。我今天给你收易拉宝的时候，手上拿了个口。哦，宝贝。干嘛？没有，不是。没有，小熊，你不要误会，不是这个意思。哦，我服了。我懂了。你拆吧。你好了，叫我们。谁先来啊？谁先来啊？肯定是加一滴。谁先来？小熊先来吧，我要小熊。我要小熊。不行，我要小熊。他那不开你的礼物，他自己都拆掉了。啊？他刚刚走在你的面前，咔一声。啊？我刚刚就走在你的面前，要把它给撕开了。啊，没事，口红。拿它。那谁来？那你们自己石头剪刀布吧。来吧。小石头剪。哎，我的手机呢？你们先拾吧。不行，我找找我的剪。剪刀石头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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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剪刀石头啊！他们俩决一死一和赢家一决一死战，现在开始。输的第一还是赢的第一？输的第一。行，输的第一。啊，赢的第一。那他俩先决出一个赢的啊？第一不行，现在第二，然后我们俩就是第三和第四。行，可以吧？我们是第一和第二，是吧？对，不行，因为赢的人先呀，赢的人是吧？赢的人是好运呀，说了算。不是，不行，你偏心，你不可以。不是，不能这样。偏心了，海底捞不是五个人一起去吃吗？我哪偏心了？你就是偏心。现在是这个意思，赢的人会比较有那种。我不行，你更喜欢我还是喜欢林佳怡？不要，你更喜欢我还是林佳怡？你选。喜欢妈妈，你自己都选不出来，你还说我？
我更喜欢熊子一。这就是这两天一起睡觉的情谊吗？他最近天天邀请我们家，我都没上过瑜伽这个床睡觉。我着黄一流，我都没上过瑜伽床睡觉。他们关个门，我不上了。我都没上过瑜伽位的床睡觉，我真的，我真的。你是什么？你上过？我上过什么？上去过啊？我没睡过。你没坐过，没躺过，没然后没这样靠着过，没躺过，靠着你是为了安慰你的。那不是因为你有人要一起睡吗？我去送礼物吧。啊！我的手机呢？快点收起来吧！不怪我，我能指望你什么，于佳伟？我能指望你什么？我邀请你，我等来的只是拒绝。你邀请我什么了？你根本没有邀请过我，只有林佳怡一个人邀请过我。我也没有。懂了吗？他主动跟上去了，他咎由自取，他一切都是他自己。没有邀请，有邀请，有邀。你好像一个战地记者，我去找手机。我看看熊哥看。你们先送啊，我去找手机。你怎么这样呀？那你石头怎么是邀请过？剪刀石头。剪刀石头，快点！你们剪刀石头布，来吧来吧，剪刀石头布，我跟你来，那来吧。剪刀石头布，你是不是不想第一个送？是，那我第一个。好的，我来。王一柳真的很坚决，遇事不决王一柳，真的。送礼物。哎呀，水浒官双的世界一直是这个样子。你能不能不要拍我呀？I just wanna dance。我是蹦迪的少女。I just wanna dance。我是蹦迪的少女。嗯。我一直在受伤，没有关系，我习惯了。哎，这一箱子都是你的，你摆烂了，什么？什么？我不太敢看，我可以回头了吗？哇，这箱子是什么？屈臣氏，是屈臣氏的箱子吗？我没看错吧？是屈臣氏。我可以看吗？你怎么送别人好多个？有好多个，是什么东西？我猜猜。你进来抽奖，你摸到哪个，我给你解释哪个。你拿出来哪个？我给你解释哪个。有好多个。这首歌不行，我靠，不行了。这是一包洗脸巾吗？难道是？这个不是，这个是，这上面有字，那个、擦屁股。这上面有数学题。你嘴上。c 的大小决定抛物线 y 等于 a x 的平方加 b x 加 c 与 y 轴交点的位置。当 x 等于零时 ，y 等于 c。因为抛物线的 y 等于 a x 的平方加 b x 加 c。我不理解王一柳，你给我解释解释。因为我们在跳三角函数嘛，这是初中数学的知识。然后呢，我就。给你一个帮助你三角函数公演跳得更好，然后你每天上厕所的时候，你也可以复习我们公演。真无语。这个纸，它会成为我 cosplay 的道具。你别戴耳钉了，戴耳钉真的很难受。怎么？因为自己都丢了。今天戴耳钉。你不能不让别人戴呀。啊！我怎么丢之前你不戴的？我丢了一戴耳钉。Sponge 海绵，海绵状物，松糕名词。有熟悉的单词吗 ？Along 向前，和谁谁谁一起一同。Along with you。A L O N G。Tone 音调音色风气气氛。N 名词 ice 冰冷的冷冰冰的。不错，挺好的。我跟你讲，我现在的心情就是一个 overwhelm， 感情上受不了。你有没有觉得这些单词组合起来在一本书上特别近，就是特别眼熟？他们是。对，特意挑了四级单词。我好爱你，我好爱你，垃圾。是非常实用的，这样你就可以边上厕所，然后边复习英语。我好感动。然后呢，祝你毕业一臂之力，一臂之力，一卷之力，一卷之力，牛逼，一卷之力。很有实用性的。你看，这已经想背单词了，已经开始拆了。那数学他看我跟你讲，我这个手我真的控制不了。数学和语文，数学和英语，我还是选数学吧。啊，不，我还是选英语吧。好，继续再来一卷。这卷应该是古诗了吧？什么"朝辞白帝彩云间，千里江陵一日还。两岸猿声啼不住，轻舟已过万重山。"但我觉得你应该看。这个不是后台的那个书吗？我觉得应该看过。但我买了《征服美丽少女》。我买的时候，我就觉得特别适合你，因为你这个，我不还爱看书嘛。然后他的宿舍就有一个图书馆，有一排书架，觉得这本书特别适合出现在吴涵的书架上。是的，对，他只是适合，他肯定早就看过了。我没看过，因为他说这里有44个动人的故事，这里有44条成功的法则，44位美丽少女在等待着你。OK， 香味在。44位，朋友们，这是美丽少女，这是美丽少女，这个。王一柳，你选书之前你能不能先翻开看看，这是美丽少女吗？哇，这是什么？这是美丽少女。这不是那个谁胖虎。这是美丽少女，我服了，我无语了。人家没说这是美丽少女，没准是他欺负你。那他是我。你什
什么意思、啊、我没说你、啊你不让自己对我们两个的感情、啊、我跟你讲我现在每下一次我们俩的感情浅淡一分，我不知道我们俩还能撑到什么时候。别让他压下去了，没有感情的物质，没有物质的感情，没有感情的物质就是一潭水。送一张大饼，这是什么？虽然我没有礼物。大饼，送一张大饼。嗯，祝你22岁吃到越来越多的饼。我好感动哦，朋友们，你看这张饼拍又大又圆。这不是我要给林佳怡买的螃蟹贝塔一家店吗？你们能不能不要把这些礼物都互相通气啊？我没有，我没跟他说过啊。那你们还真是周二到一个店里去了。你们记不记得我之前说过？嗯，我觉得我们宿舍缺一个毛毯，我当时就看上他。你当时就是看上了他？嗯，觉得他和你特别合适。觉得你是你会吃到越来越多饼？不行。这饼不能只有我一个人吃，你等着，我就拿个刀把它裁成5份，我们这屋里的人每个人带回去1份，不能只有我一个人吃饼、啊、我不能一个人吃饼，你们喝汤好吧，好姐妹。然后剩下两个是小道具。嗯，你会喜欢的。这是什么蜡烛？彩色的蜡烛，点燃是彩色的。点燃彩色的。哇哇，我是彩色的。哇哇，火柴呢？帮我们拿一下。我现在点不点？没事，现在不点了吧，这个拿回去，我妈24号生日，我给她点。哇、嗯、生日好近啊，你和你妈。还有一个，你最后一个讲话就可以了。这个是隔一天很巧、啊、这也是个蜡烛。对，但是有惊喜的蜡烛、嗯、有惊喜。嗯，点燃就知道。我能在我爹我妈给她点吗？可以啊。好，那我24号回去点。哇、哦、这个你会喜欢的。它礼物虽然就是说很碎，但是都很有意义。有什么想说的吗？就是到这个环节了，没有，那你先走吧。我班不是生日过眼吗？嗯啊，就是啊，你有生日过眼还在这？我到时候再聊。那你没这个环节的话，你生日过眼就得有信了。这谁啊？我啊，你不想我？你想省一封信是不是？不是、啊，你不是不喜欢写东西吗？你不是不喜欢写东西吗？你怎么知道？你刚看我直播了？怎样？不是啊，你不喜欢写东西，我一直都知道。嗯，读一天，对吗？嗯，所以你如果很想说的，这里就可以。嗯，但是我更愿意打草稿。快到这儿来，很温柔。啊，你是这样子的，不喜欢写东西的人，如果一定要说话的话，就要打草才能。对啊，对啊，我还是愿意为了你们写。你们想看小鱼的爱心？你为了你们不要受心。为躲水吗？不能光说为鲁班还写信啊，是吧？林佳怡以后有生日会啊，我也会特意为他写东西。感谢王一柳同学送我的今年的五班的生日，我肯定会写的。送我的英语、数学教辅材料，和闲暇时间感情辅导读物，啊，感情碎片化学习材料，对对，然后还有一张连王总和叶总都没有给过我的东西，真的太珍贵了，朋友们，一张大饼，祝愿我们之后啊顺风顺水顺大饼，好，嗯。林佳怡啊，该你了。不是吧？是你、啊、为什么是我呢？就是你啊。为什么是我呀？不要逃了，就是你了。为什么是你呢？快点，那哦，你想压轴？不是，那就我吧。可以，那就让他压轴吧。我们先来，那你先休息一下。你为什么要推我？按年龄来，你走猫步呢？你可是按年龄来。按年龄来。哦不，你们俩现在都22岁了。哇、wow, 我真的是迫不及待的想要奔30了、wow. 我迫不及待的想看看30岁的时候我是如何白富美人生赢家、嗯、如何达成自己的目标梦想，你洗马桶自由的。好甜啊。好，王妍希给这里有一个王妍希的深注，王妍希说给林佳怡发消息说你帮我跟五步寒说一句生日快乐呀，我就为了说这一句话所以想要连麦的。感谢王妍希同学 ，BEG 的王妍希同学，你在看吗 ？BEG 的王妍希同学，你在看吗？就是说，感谢你的生日祝福，谢谢狗腿子的荧光棒，谢谢。期待你早日，就是我们在这个上海相见的日子，不管是金曲还是总选还是最佳拍档，都很期待。期待之后的见面，你也要好好努力。这个蛋糕那什么，这都可以吧。当然可以了，你爱你想怎么说就是怎么说，咱就是说今天你最大，那还是你最大吧。是，嗯嗯，哈哈，不是因为王妍希是他的好朋友吗？他的发小，对，是这样子。
在韩雪旁边啊，刚刚就是王妍希，怪不得好了，下一个是熊哥，不是你家姨吗？我跟你们讲，朋友们，你们 I want you, I need you, I love you, 这慢慢的心意。谢谢，谢谢住在熊子义心里的秃头小江的生日礼物，谢谢，谢谢，祝你新的一年在熊子义的心里长长久久。小熊脸红了，啊，是一个光打的，气红的，不好意思，气红了。谢谢雷欧的生日礼物，谢谢 LEO 点，谢谢。人家也脸红了，脸绿了。朋友们，有陈真真给我发了个赞，陈真真生日快乐！我建议你看看这个直播。陈真真说可要一直喜欢我。陈真真，我建议你好好看看这个直播，你的每一句微信弹窗都被我读了出来，我没想到你会说这句话。是你出道到现在最可爱的。谢谢 YU YU 九的生日礼物，谢谢。我看到陈真真有一个直播嘛，就是 cut 说他觉得范路远走了之后，没有人会无条件在他那边了。但是怎么说呢，也未必，真的也未必，就是虽然范路远飞起来了。但是我还是可以陪陈真真多走两段的，多走两段，多跑两段的，大概这个样子。所以你也不要觉得你没有人陪你过生日了什么的，你今天的生日公演我会在的，五月份五月二十，我应该没有记错吧，五月二十你的生日我也会在的，只要没有公演啊，有公演的话，那我就只能跟叶总交涉一下，看这个扣钱的问题了。对，谢谢李吉安的生日礼物，谢谢。他不仅爱好我，还爱好很多人。加菲我没见过，不是，熊子义的粉丝加菲我没见过。谢谢人家小布丁的玫瑰花，谢谢狗腿子的玫瑰花，谢谢大头大脸喵的生日礼物，谢谢。谢谢空有不二的玫瑰花，谢谢。谢谢宇宙电风扇的玫瑰花，谢谢。所以就是说呢，就是说我是不是可以，我是不是收完礼物了，所有礼物都结束了。谢谢电风扇的玫瑰花，谢谢。那肯定在这个之前搞完的呀。我不知道有什么看得像 P 上去的，朋友们有，我不知道，就是我在期待什么。谁先啊？快点。谁先啊？林佳怡，林佳怡呀！哎呀，烦死了！你们两个，我了。林佳怡来了，快点！磨磨唧唧。我也不知道他要送什么。不是林佳怡吗？不是。对啊。谢谢孙喜儿的玫瑰花，谢谢。对呀、啊，那可不吗？人家可能我的礼物可普通了，我给你送了一张纸。你不是认真的吧，于佳？真的，他真的是认真的。我跟你说，你叫我的名字，我给你送一张纸，我还看我，还看我，我给你送了一张纸。因为你不是鼻炎吗？这个纸呢，就是专门给婴儿擦屁屁用的，就非常的柔软，这样你的小鼻子呢就不会破皮。就如果你鼻炎的话，就不会。我给你买了一张纸，就是在那个之前吧，那个之后吧。你今天真的好，你今天真的那天有一次我们在一起，然后我擤了很多次鼻涕的时候，你说的，你说给我说给你买一张纸，然后给你买一张纸。妈妈已经，我现在肯定用不了了，除非我带回去跟我妈一起用。那这样吧，你把家里地址给我，再给你买一个。当做我。那不要了吧，太旧了。这什么呀、啊？拆开看看了。纸啊。纸啊。他跟我有心有灵犀。对啊，就买了一箱纸巾给他。那看一眼。要么送这个纸，要么送这个纸。那拆一下。就非常的柔软，可以给婴儿擦屁屁。好变态啊！你这个嘴巴。真的柔软。应该我知道这个纸，就是很软的。因为他总是把他的鼻子擤得非常的。那这个就是尝一口还是甜的？剪刀，给你们拿剪刀。真的，我要尝啊！真的。真的，你别舔一舔，它是甜的。剪刀在门外，没有剪刀在这里，剪刀在这里。真的是甜的吗？真的是甜的，我之前舔过。如果不是甜的，今天我们就把小熊摁在这里。对对，是我舔。如果不是甜的，那就是舔它。今天就立刻开始暴揍小熊。舔我、啊。舔小熊，看小熊是甜的。舔的。舔我舔是因为那个纸正好擦我嘴，然后我就碰到它了，然后就是甜的。就是给你买了一张纸。哇塞。
哇，真的是纸啊！我说是买纸就买纸，我是一个我再也不害怕了。但我买的不是同一个牌子，可能还是不甜。还有吗？他现在说不甜了，刚刚可没说。别，还有吗？真的好软，真的好软。没有了。哇，太软了，这个是不是很软？真的很强。太软了。哇，真的是甜的，对吧？哇，真的是甜的，这个纸。为什么？你舔一口。真的是甜的。真的是甜的。不是棉花糖吧？好甜。那也不是。对，真的是甜的。哎，我给你买纸，不是让你吃纸的。哇。甜的，还能嚼出来。是不是很甜？对啊。真的吗？要死了，三个人在这边吃棉花糖是吗？好啦。有点甜吗？好啦。棉花糖的，它是用来擦鼻子的，不是用来那个。我去，给对面，你两个，那我说是棉花糖。但是这个咽不下去，但是很甜，真的很甜。然后呢，然后主要是做个纸，然后再随便买了一个小东西给你。我觉得我现在很好了，那就不送我了。什么小东西？买了一个小东西，就是说你要不拆拆它，拆拆，这是什么好东西？是英文，行吧。就是说当时看到，就是觉得新的一年应该这个名字里面的两个字非常，就是你非常需要它。尬。名字里面的两个字不是这个，不是这个名字，是那个他就是，哎，怎么又变成了我开？哎，我开。你买了个榫卯结构的方普罗方，我不要，开了，什么掉出去了？是那个大的盒子掉了。这是什么呀？这有本书哎，是不是说明书啊？还有说明书？不是，你买的什么奇怪的东西？也不是说明书吧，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我得看一眼才知道。我自己都没看过，这是。那我看一眼。哦，都是英文，没事，你别小瞧我。有中文，一来一思燕。什么呀？哦，保养说明，就是怎么保养它吧。是件首饰啊。对，就是个首饰，因为就是希望你新的一年怎么说呢？就是一切顺利吧，然后给你买了一个转运珠，就希望你，就是我也不会说话，就希望你，就是说，希望你那什么，你自己拿着吧，就是希望你，新的一年好运吧，好运满满吧，就是其实很早就买了，十二月份就买，它只是能拧啊，拧不开的，就是一个转运珠。上一个给我买转运珠的人是我吗？就是说妈妈这个梗过不去了。不是那个意思，但是那个转运珠丢了。对，就是买个转运珠。可能就是因为当时丢了，所以没有转运珠。哦，所以你希望从今天此刻开始，你的运气可以变得很好。天哪，我看到价签了，林佳怡。价签不是重点啊，你就当价签不是重点，价签不是重点，就是说，就是我也。哎，就这样吧。哎，我也说不出来什么东西。然后剩下的东西等写信的时候再给你。上次不说信里没得写了吗？信里。前面来要一包纸。什么？棉花糖。扣扣一。这是棉花糖。我就说。扣一。真的。甜的。甜的纸。甜的棉花糖。可以给他一包吗？糖，真的是甜的，他为了让我们舔一会儿，我舔尝，很甜吧？你再舔舔。完了，超真的在吃纸，真的在吃纸，扣扣一在吃纸啊！在吃纸，没吃小鱼吃。小鱼为了让我们幸福，他把纸吃了。让你们幸福，我让你们幸福，真不容易。为什么拍个视频记录一下呢？阿姨再吃一次，我在拍他们。不是，你在直播？你刚刚播了吗？没有，放地上。真没劲。你想吃纸吗？扣一来吃一个。不想吃。刚刚你已经啊，扣一的蛋糕，给扣一。蛋糕在二八，小鱼就切吧。卡盘呢？你这么来，我来。可以吃一口吗？生日快乐，我来。你没卸妆啊？来了。对所有的烦恼说拜拜。
对所有的什么说嗨嗨，对什么烦恼不烦恼拜拜快乐嗨嗨，生日快乐，二十多了啊，加油口口一，你别出去，你把话说清楚，你把话说清楚，二十几你应该是、啊、我应该是，你不是属虎的吧，你怎么知道我是二十呢？说不定是十几呢。是吗？是吗？我刚上大学啊，我怎么？你哪刚上大学？你都毕业，都快毕业了。你二十，这个时候记性好。对对，今天是我二十一岁生日。你是零零后。看不出来，看不出来。不是，我太棒了，太棒了，太棒了！我相信你可以。上面那个巧克力豆得先吃。巧克力豆是不是巧克力豆？为什么巧克力豆要先吃啊？就是这是他自己撒上去的。嗯，他亲手撒的。尝一口，扣一，一口就好。其实一开始是化掉的口感，然后后面是变甜的。我不知道你吃不吃得惯这种苦的那种巧克力，你不是在整我吗？可能它不是这种国外，它是国外的一种巧克力，真的。你要细嚼慢咽的把它咽下去。想吃吗？来，再来一个。嚼得动啊？肯定嚼得动，你用力一点，你牙口不好、嗯。他自己做的。嗯。真的好吃，真的就是能吃的吗？我们都吃过，不是吗？你是哥哥一说了什么呀？哥哥一说了什么不能播的东西？离不开屎，你知道吗？你辣吗？辣吗？你吃蛋糕吧，正儿八经吃蛋糕。不辣、啊，嗯，不辣。巧克力豆，巧克力豆，就国外那一款，就不知道你吃不吃得惯。不是他自己做的吗？他跟我讲自己做的。我在国外进修完自己做的，是这样的。这么多的吗？对啊，来再给你两个。不要了，不要了。叉子有吗？谢谢。这里有个叉子。来端一个。叉子在那里。李女士，等一下。我可以挖一个巧克力豆。你可以挖一个巧克力豆给那谁吃。好的。哦，可以。这么好，来吃过。对，现在你吃过。他们已经，我要这个干净的，好吗？不是嫌弃你啊，不是嫌弃你，就是嫌弃那个不干净的。谢谢设计灵活的小妖怪的22米光棒。嗯嗯。呀。嗯，好了，谢。因为我一直跟他们说我是20岁，我一直跟他们提的是我的人生前20年如何如何，谁会闲得没事强调自己是20还是21啊，对吧？好了，我好了，你们来吧。李佳薇，啊，这么快吗？你为什么不送？我送，啊，他送完了，我送完了，好了，结束了。来吧，剩下的事情，因为我想跟你说的话，全部都在你给我的信里面。不是说信里面，你不说你写的信里没东西。那我现在说完了，你生日给我说啥？你怎么没给我写信啊？你说吧，我写在备忘录里。你说吧，求求你了，你说吧，你这样吊胃口，回去还好过年。没有东西要说，我生日公演还早着呢，3月底呢。那我再酝酿一下嘛。你可以酝酿一个月，2月底来酝酿一个月，现在说，然后过年的时候你就能酝酿。一年说一封，这样就可以给你说800年了。不要你写，不是让你写信。他的腿大长的。我不是说让你写信啊，你没有别的想跟我讲的吗？嗯，希望你一切顺利。然后希望你开开心心，希望你来吧，希望你江敏来，我不应该在这里，我应该在床底，我来到床底，我们下去。希望你不要被那些不开心的事情，像麻了，就是会紧吗？不紧。那我就他这个都送完了，那我们还怎么送啊？我们后面你就开心吧，一般的东西，我开心就送养走啊。然后希望你对我好一点。我就是等这句话的，没有这句话了，没有了，我真的等这句话，没有，我真的等这句话，真的没有，不是我已经很好了，不是在等开心吗？不是，我是说，就是没意思，先送，在干什么？没意思，等一下，先讲完吧，你拜拜，就是不是是说刚刚那个点，什么点？就是说，你说那个对你好一点的，没有，你对我，我知道你是，就让你，哎呀，别，不是，你听我说，就是，意思是你可以跟我提要求，为什么要给你提要求？你已经，不，因为以前你不跟人提要求，我没有要求怎么提嘛，就是你有要求的话你要提，我好了，我以后有要求肯定会给你提，对，就是这样。就可以了，好吧，可以做到，可以，当然，就是对你没有要求，现在对你没有要求，对不对？就是说，对，就很感谢你的存在，你的出现，嗯，谢谢你，吴老师，林佳怡，不是，我是没有，只是说想跟你讲的是那个什么，就希望你开心就好，
就最近不开心的事情也挺多的，嗯，对吧？嗯，也有挺多小小的事情不开心的，嗯，也不是什么天大的烦恼，嗯，是吧？就是希望以后这些小麻烦就可以少一点，然后希望你开心比不开心的时候要多一点，但是不可能永远不开心，说的对。就不是我明白你的意思了。我想跟你说的，我想就是我之前说，就是说听你想听你说的，就是说，就是 你这一年有没有，我有没有让你觉得没有 top 了一点？有有没有让你觉得稍微可以信一点？就不是那种太大条了，怎么还套路呢？不是神经太大条了吧？有啊，当然当然当然，真的有，真的真的。那你没夸我呀？好吧，我不要，我夸我要我的夸奖，我不要夸，因为我也不是，你想嘛，我也不是一个很会夸的人，我也不是一个很会安慰人的人。好，那你就行动表明吧，以后可以有什么有什么要求就跟我说，你觉得不开心就要跟我说，就这么简单。好，我再怎么跑下去了，天哪，他们俩离开了，他们叫回来，回头他们俩抓回来，抓抓，可是我不知道他们俩在哪儿哎。要么就是在228，要么就是在219。嗯，什么东西啊？什么东西啊？不是不是，因为之前我神经比较大条一点，然后跟大家相处的时候，蛮多地方细节感觉不到的，也可以说之前我喜欢感觉到，但之后不喜欢。然后我觉得大家互相都改变了蛮多吧，然后。我以为这个女人会夸我一句，可没有夸我。有夸啊！有夸有夸有夸，夸了夸了。哎呀，你很就是说你，哎呀，哎呀，哎呀，那你要不要我们来？我感觉到了，快来呀、啊！熊子怡，快点的。熊子怡，你先。我现在不喜欢了，我不喜欢什么？烦死了！走了，快点！烦死什么烦死了！他给你送的礼物，你绝对很喜欢。那我不应该在马桶上吗？你在马桶上，又是在马桶上。哎呀，李佳伟，你要送我马桶垫。李佳伟，你猜猜看我送给你什么？你要送我马桶垫。我送了你一个悲剧。啊？他送了你一辈子。对，不是悲剧，是想跟你成为一辈子好朋友。对对对，不能是悲剧。我刚刚以为这个是马桶。你先拆一下这个悲剧好吗？你先把它拆开来。我跟你说，这个我可能你过去一点。你这么做了，这个我给你解释一下，我正经八百不是走搞笑女人设的，为什么我周围的人一个一个都觉得我是搞笑女人？因为于佳慧是搞笑女人，搞笑女没有爱情，闭嘴！你不需要爱情，你想有爱情？我不需要，我不需要你啊！你当搞笑女吧，来送你。我怎么了？送你，多漂亮！这个多符合你啊！你看前面这个，猛男不是你猛女啊？这是。等一下，这个杯子里面不太干净。别人用过，你洗洗不就好了？他买的你用过了，买的我没用过，没有刚开出来吗？我不是很理解，来把你头凑过来，看看这个能接得上，这个身体和这个头很合适。哎、没有你就是因为没有，所以我才给你送这个。是让我多喝水的意思吗？不是，也可以吧。嗯，本意不是这个。本意是因为你知道我一开始给他买这个杯子、那一段时间我不还非常的怎么说，通俗点来讲就是你们认为的零。然后你那一段时间非常的就是我一个女孩子为什么不能零一点，就是那种就是哎呀就是哎你为什么不能浇花一点、哎、然后呢我觉得而且他那个时候我的光可以叫林佳怡做你的瓜，他可以你他比你高那么一点点。完了今天这人就是说然后那段时间你们非常的渴望当个这个，所以我说你就看看吧。我已经没有这样的渴望，看看骑行跳完夜蝶之后我已经没有这样的渴望了，这样的渴望就把它放在我的桌子上的某一个角落，这会成为我的笔筒。你说我现在我对啊，现在你也不是零嘛，对啊你现在是零啊，然后你需要个这个吗？对啊，怎么变成我压轴？就不是，就是哎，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我，你不是需要我吗？来，这就是我。哎，这于佳伟，来吧。你还小，姐姐可不能干这个呀。你都22了，哎呀，你还小啊。对呀、啊，我送你这个，然后第二个呢？第二个是这个。这是什么？这就喜欢吗？
哇，这太漂亮了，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漂亮的东西。这个全名叫做，朋友们，我的脚。蛮有意思的。你在吃东西，就是让你以后带着它去给我买东西吃，带着给你做饭。对，你看，你看，你看，对啊，多漂亮！这个叫什么？叫什么野人？什么什么脚？这是那个。然后我还特地为你选了你的应援色，这不是史迪仔吗？不是，它有很多种颜色，我给它选的蓝色，是因为它的应援色是这个颜色。看一眼，多漂亮！这很暖和，保暖，嗯、冬天、就是、你到时候你就带回那个山西穿。知道吧，带回你家那边穿，然后你穿完之后给你妈的穿，你妈穿完之后给你爸的穿。别人是往下穿，你是往上穿，这是反向传承。我感觉我们的礼物都可以在你妈妈生日那天用到。你们，对，你们到底是给我送还是给我妈送？嗯，正好吗？都可以。我妈需要、这个、因为之前吃过你妈妈的那个做的香肠。我要是给我妈送这个，我爸要打我了。这多好看呀、啊！这个你以后就用那个喝水，知道吗？你又不用那个喝水，人家以为我跟你吵架了。我真的不是走这个人设的，但是我你是你很喜欢，没事儿，你看你揉错地方，你挑的是这儿。不用了，不用了。小鱼宝贝的苹果肌，就是我真的不是这样子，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的朋友们好像都觉得我是这个样子的。算了，不管是不你很喜欢这个东西啊，你的那个林佳玉都说了，她说你很喜欢这个，就是这个东西非常适合你，你懂吗？这种有个这个气质在这儿，没有人能 hold 得住这个。是哎，谁 hold 得住这个呀？只有你，你般配的很、啊。这个、加上这个，我确实是有点 hold 不住。你 hold 得住，你可以。我收下了，感谢小鱼宝贝。他、给我挑这种礼物肯定很困难。这么快就到你了？我开始紧张了。有什么要跟姐姐说的吗？你想让我跟你说什么？你不是还有生日公演吗？等一下，没有啊，等一下，你可以问我，我可以回答你。问你，对你有什么想知道？谁？你是一吗？谁？我问你回答是吧？你是一吗？是啊，我是一吗？谁是一？我啊，你啊，你都比他一。这次的问题回答环节到此结束，回答多好呀！这个哦，可能在你生日过夜的时候，可能还要再送你一份礼物，好，敬请期待吧，好吧？好甜。我现在就是只送给你，你近期或者是之前你渴望的东西，就是送给你了。啊，你渴望，然后你近期非常的需要，然后你做不到的我都给你了，然后呢就是说等你等你生日公演的时候我再给你个大的，怎么样？什么时候跟我人一样高的，怎么样？好，等你期待。他把自己送给你了，你要吗？我什么立刻到付，立刻顺丰到付。我宁愿当搞笑女，我都不把自己送给他。来，小熊。小鱼快去！哎，小熊，快去！我帮你录着，快！去喂羊，自己。大羊做深呼吸。我这个礼物就是自己插了一下，它是一个很有意义的东西。这不重要，熊子，你先坐到身边来。你离我那么远，吓死我了。它是一个胶片相机，它只有20多张，可以记录就是一种精彩瞬间。你怎么会把一句正儿八经的中文讲得这么像日语翻译过来的广告语？真的，它就是很有纪念意义，我觉得。你觉得呢？我也觉得。但是我自己拆它了。但是我很喜欢这种东西。而且它还要去冲洗，因为我知道你喜欢摄影，所以我就特意买了这种。你为什么不直接自己给他拍呢？为什么送给他自己拍呢？对的。我只是指出你这些问题，你知道吧？哇，这是。是因为我刚刚亲了他一口，所以你们打过场吗？不，他们亲我应该只是不知道亲我，干嘛？不可以亲啊？怎么啦？亲亲不是正常吗？也没有，我们平时之间不亲吧？贴贴嘛，不是？对，你平时跟其他人亲吗？嗯，你跟其他人也亲？嘉义跟嘉义亲，也不是只跟我亲。嗯，你还跟林嘉义亲？完了，我要被打。不是，没有，不是那个意思了。你除了跟我和林佳一起，你还会跟谁亲？小鱼啊，我跟他们几个都亲过，跟小一流也亲过，嗯，跟小贝也亲过。谁跟你亲过？没有。跟那个谁，小慧亲过吗？没有吧。跟小卢亲过吗？没有。你只亲过我们四个。对。看那个爱我。
你把我的假发摘下来，好看吗？我觉得好漂亮啊。秀秀，你以后对如果有男装公演的话，你就是我们四个的女人了。你这辈子生是差人，死是女人。嘘，别说那不吉利的啊，祖哥也是差鬼，不会祖哥的。呀，看看我嘛，看看我嘛，你看我戴上你的假发，是不是有你那味儿了？我不看，你让大家看你吧。我不要。哦，不必了，天哪，我们卡住，不用了。你们是静止了吗？没有，我只是在想，秀秀有没有什么想跟我说的？有，希望我们友谊长存。这个是你唱，啊，这是对唱，可能是你好讲话，我再给你一次机会。秀秀有没有什么想跟我说的？我愿意做你的女人。女人讲的。一般的女人我只给她两次机会，但是你是个比较独特的熊女人，所以我给你第三次机会。你是一头独特的女熊，给你第三次机会。什么？等一下，我给她第三次机会。她说她亲过你啊，我给你第三次机会，然后你再说一次。没有，什么时候？我怎么不知道？你说有的时候吧。小熊有没有什么想跟我说的？我把你的女人还给你。我帮她说了。你这东西什么鬼、啊？于家卫的礼物啊！他说你给他的拍板子，你说这东西我会喜欢。多漂亮这个假发！我愿意做林佳怡的女人。好，那你要好好的保护他，好好的照顾他。去吧，去吧，在这里去吧。小五威胁后背。哎，也不是第一天了，我也不第一天我也疼了。你这总结了吗？这个还要去冲洗的。哇，好酷啊！人设太坏了吧！我真的麻了。我在这里有线，稍等一下。然后、啊、我这里，谢谢狗腿子的巧克力，谢谢大家。不行，这是给他擦鼻涕的，不可以给你擦衣服。救命！我的直播竟然还在，对吧？我不知道你直播。那完蛋了，不知道你的直播刚看到了什么东西。我的直播不知道在干嘛，好像坏掉。然后。谢谢大家今天送我的生日礼物，很开心。谢谢快乐小零件的叶姐，谢谢。你坏掉了，你这个坏掉了。谢谢小鬼白老板的生日礼物，谢谢。然后，该卸妆的卸妆，该休息的休息。我拆拆剩下的东西，走吧。那是什么？你找找哪个是你的？我不知道哪个是我的。那里面的那个是什么？我忘记了。你看看。啊，我真的忘记了。就是说，谢谢大口吃掉两个羊的生日礼物，谢谢谢谢快乐小零件的叶姐，嗯。这个也不是，完了，蛮独特的，就是说这辈子第一次收到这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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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生日礼物，一定不是这个。谢谢 O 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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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 的生日礼物，谢谢。嗯，就是这么多奇形怪状的生日礼物，就是小非常开心。哎，谢谢超乎微微的生日礼物，谢谢。我的屁股底下有个手机在震，是我的啊。你手机怎么在我屁股底下？不知道，这是我的吗？我摸不到它了，好痛啊！你让它再震震。怎么了？就出汗了，它就到一点。哦。然后，对，还收到了好几个女人。2:24了，朋友们，让我飞快的。然后，因为说好了嘛，之前收到了很多大家的礼物，然后我想来拆拆看。大家陪我过了2.5小时的生日，救命啊！然后呢，我们就一个一个来。首先是个大红色的盒子，扔在了地上，它可能就掉下去了。咱们两个说话的时候掉下去了，你说那不重要，你自己说的。好吧。然后，这是小零件们送我的礼物。对，第一个，这个盒子呢，看外表非常的富有中国特色。想必呢，应该是从故宫出土的文物，对，应该属于国家级的保护文物。大家能够把这样一件文物送给我，个人呢是非常开心的。我觉得这个红色的呢，应该可以，就是说剪下来做我家的窗花，会非常合适，是这个样子。对对对，好。然后呢，让我把它给慢慢的拆开。对对对对对，就是慢慢的拆开啊。好像不是这么拆的，等一下哦，等一下哦。等一下哦，等一下哦，好了，拆开了啊！里面还有一
张贺卡，是明信片，是个明信片，我要稍后看，稍后自己看，下播之后再看。然后这个先把它打开。哇，这是一个香水喷雾器和香水，这是香水吗？独奏宣言女士香水。天哪，我收到了香水，我好精致，妈呀！这应该是我。哈哈哈！对，让我拿走了。好。然后，这个香水的名字叫 Solo， 虽然它镜像大家看不清，但叫 Solo。我还没拆，我迫不及待想知道它里面的造型是什么样子。我知道，你看过。然后我要把这个礼物先装回来，我有种预感，这个礼物我绝对不能带回家，它很适合过年送人。我如果放在我的房间里面，没两天就会被我妈拿过去送人。我不能带回家，这个礼物注定我要把它放在中心过年了。但是一会儿我把它拆开，看看里面是什么味道的。非常感谢这位朋友送来的礼物，是我的吗？嗯，这个不是我的。礼物先放在旁边，然后我们直接拆下一个。一个很大的黑袋子，朋友们，有一个很大的黑袋子，然后。拆这个礼物，哇，这个黑袋子一拿出来，画面都变暗了。这个小样瓶装一点，没错，也是办法。哇塞，朋友们，这个盒子的盖子好像是那种繁星哎，闪闪的感觉。看久了会晕，但是很好看，真的很好看，我很喜欢。这是直播可以拆的，嫌弃本老狗的包装您就完了，是很重的一份爱。好，那我拆了，知道是什么东西。这上面全都是星星，这个丝带上面全都是星星，全部都是星星。让我看看，毁了，它里面好像这个纸我也很喜欢，但是你说这个礼物纸很合我的审美，救命了，太高级了，从里到外都透露着我很喜欢，一定是很了解我的人。宇宙微光，这是一本书吗？救命啊，这个出版社好像，这个出版社什么出版社 ？Number 403啊，我有种不好的预感。打开是一个大白页，是可以直播的时候反光的。哎，你看这个反光，哇，这个脸就很好看。朋友们，快截图，快截图，这个脸好看吧？这个书可以拿来当反光板，哇，真的，好看吗？啊，继续翻。你们第一次这么在意一本书，不在意我，行吧？我不喜欢这本书。
我看到有人说他从上铺摔下来，脑袋砸到了，进了医院。怎么会这样？先看后记。网易云的乌托邦2.0，乌托邦，网易云的乌托邦2.0，乌托邦2.0，AI OZ。包括你的梦想。那么为什么会想到把大家的信做成书给你呢？因为你当初写了48封信给我们，我觉得这么具有纪念意义的日子应该有我们的回信。信件不止48篇，故事不止48个持续。从12月初开始这个计划，在应援会里通知全员也没有多少人回应，直到16号的截止日期都只有30封左右的信。于是我在休息的那天，把所有经常出现的人一个一个撕戳，发送这个计划的邀请。大家都是学生或者工作党，对你的喜爱炙热却又难以表达，于是我就只能短暂的打扰一下他们，邀请到这个活动当中一起参与进来。让我很意外的是，最后的信能达到完完整整的61封。更多的是大家很感谢能被邀请参与到这个活动当中，每个人不同的爱汇聚在一起，变成了你出道以来的第一本书。或许我不能够像其他人一样做到很多，我唯一能做的就是把心灵散落在世界各地，属于403属于武汉的爱汇聚在一块，然后把这一份大家交给我的沉甸甸的对你的爱与你的手中。这本书有从你出道以来一直陪你的小林健，有在半路上登上飞船的朋友，有近期加入到403这个团体的伙伴，每个人都是带着好感、陪伴，还有对你毫不吝啬的爱来到你的身边。或许有些小林健嘴笨，写不出什么滑稽词藻；或许有的小林健傲娇，只会说反话，就像吴国涵笨蛋一样；或许有的小林健直白，通篇文章讲述有多爱你。写这些的目的就是想告诉你，我们真的很喜欢、很爱这位叫吴国涵的女孩。无论是在台上闪闪发光、引人注目的偶像，还是私下里调皮捣蛋、有时候会不开心、小情绪的普通人，笑意会在你出现的那一刻绽放得更灿烂，喜欢会在遇见你的那一刻充斥在空气当中。无论小林健们身处各地，这个喜欢啊都会被封在你的身边。你的生日一定会是很棒的一天，感谢你出现在了 SH47，出现在了我们的世界里。银河需要无数星星汇聚而成，而宇宙飞船403号则需要吴安和小林健组成。然后我们各自带着自己的目标一起成长，一起进步，在一起达到自己的目标后相互分享喜悦。生日快乐，平安喜乐，一切顺利，我们愿意给你我们的所有。喜欢喜欢，喜欢。哇，这个音乐正正好，怎么做到的？太厉害了！嗯，别哭了啊！好，别感动的哭了啊！波波，波，朋友们。太沉甸甸了，谢谢狗腿子的玫瑰花，谢谢。
我没有哭，我现在感觉我好像飘在沙漠，回到基地了，又回到了我很熟悉的最舒服的地方，就在芦苇荡里，就在星空底下，就在发射架前面，好舒服啊。那个世界里面，风是喜欢我的，天是喜欢我的，芦苇荡也是喜欢我的，就感觉所有一切都是喜欢我的，就是那种感觉，好自由，好舒服，太珍贵了。我要把这个拿回去给我妈看，你们介意我妈知道吗？你们如果不介意的话，我就要让我妈知道我们的关系了。我可能也会给我爸看。你们如果不介意的话，我就让他知道我们的关系。这么伟大的感情，他值得一个真相大白。没有，我憋着了。好长哦，天哪，好多页，好多好多页，我要拿回去跟我妈妈一起看，在我妈生日那天，我让她知道我做到了很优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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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人，把好多人的喜欢内化成了我的力量，然后又给了好多人好多人爱。我要在她生日那天给她念念这个书上的故事，今年送给我妈的最好的生日礼物竟然是大家。可以变成六十封吗？可以啊，它本来是多少封啊？本来是61封吗？哦，那你们有哪个一封哪个一不想被我妈知道呢？嗯，第一次写这么长的信，谢谢你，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可以变成59.5封吗？怎么有人给了还撤回？没有这样的道理啊！没有这样的道理，怎么会有人给了还撤回？给了我的就是我的了，知道了吗？跟你没有关系了，这信跟你没有关系了，我的。我知道你是名团真说过，你要去吗？去吧，去啊！不一会儿，一会儿见。啊，我们先去。什么？把那个提走。嗯。有一个大的书包，不是，有一个蛋糕，你看到了吗？很大的那个，他们是那个，哦，把它提去。妙了，就把它提过去吧。嗯。我把它提一下。不行，我不能动，他们别动，有些什么东西。然后，没关系，你别害怕。嗯，你们到时候等我1月25号给我妈过完生日的直播或者电台吧，你们就知道了。嗯，说不定我妈还想打个分啊什么的呢。不过用不了打分，我们的感情不用别人评判，对吧？哇哦，朋友们，这好像也是一封礼物。Team X 春晚特别公演的协力信。吴伯涵生日快乐，没有贺卡，真的没有。
他的了。然后看看这个，哇啊，好沉啊！这个，这是什么？River 星河，哇塞，朋友们，你们看怎么样，好看吗？好震撼哦。有贺卡，小五生日快乐，这是一份没有年份没有星期的日历卡片，可以陪伴你未来的每一年每一天，每张照片都是我近十年在全球各地拍的，不能为你摘下那颗星星，但想送你全世界的美景，希望能带给你每天好心情，背面我都留白了，在未来如有所想就在卡片背面写下这一天吧，还有其他的小彩蛋自己去发掘吧，愿你永远心里有眼里有光，心中有梦。哇塞，朋友们，贺卡，这个卡片很多，这个卡片我手伸进去试了一下，有这么一叠厚厚的，而它一张只有这么薄，有这么多卡片，好多地方，真的有好多地方，背面都是空白的，天哪，太有仪式感了。这是一份也要放在中心的礼物，不在中心我没法写。Star River， 谢谢大家哦。虽然我待在中心，哪里也不能去，但是大家带我去看了星河呢，谢谢。嗯，生日公演的时间吗？啊，对，说到这个，大家等一下，我把礼物拆完之后，正好跟大家说生日公演的事情。这里有一朵向日葵，这是可以拆的吧，应该，我猜，一个木牌，是木头的书，哎，你大可以流泪，敏感或是阴历，对于那些昏暗的时刻不要害怕，会在你的安全领域内靠向你，没关系的，你不发光也可以，我不怕黑。小博人，祝你能源源不断的感知快乐，并且活得漂亮，你真的很棒，继续加油，我很爱你。还有一封信，这里面就没有了，然后是剩下的，是一朵向日葵，怎么样？是不是很惊喜？上面还有甲壳虫，哎，向日葵，我俩多少沾点儿。嗯，我觉得我跟这个向日葵多少沾点儿，真的很可爱。下一个，好像有点粗暴，应该是可以拆的吧。好像是饰品，那么可爱，奖励一颗糖，是一个向日葵的，是一个向日葵的发环，就是发圈，可以来梳头的。谢谢狗腿子的玫瑰花，谢谢。然后是一个向日葵的胸针，然后是一朵向日葵，好看吗？公演也可以带的礼物，哎，嗯，然后，等然后，然
后的然后，然后的然后，然后的然后。嗯，行，花钱资本花懂了，我是向日葵花本花，谢谢牛奶小布丁的玫瑰花，谢谢。这就是所有了。嗯，我是说真的，我好充实，不管是精神上的还是物质上的。好充实，我之前说过吧，就是我经常觉得成为偶像之后有点点不太能到处去充实自己，不太有时间去输入自己，然后我觉得有点空虚瘪下来，但是大家从各种各样的地方教我告诉我让我明白让我知道好多好多，很好，谢谢陈阳菲菲的玫瑰花，谢谢。啊，还有一份礼物是之前送来的，就是排练那天的，给大家看一眼。是我出道到现在的16个瞬间。这个。是周年，对，这个是周年公演的时候，被人说是柯南，然后是蝶语用你的第一次应该是，然后这个是在青岛巡演，三角函数，作为预备生去参与了巡演那次，然后这个是从青岛回来的，回来的时候应该是在高铁站，后铁。然后这个是回来5周年，嗯，然后这个是染子哥的生日公演，这个是我的发言时刻，我的发言时刻，然后这个是我，就是这是什么？这是什么？这是这个总选，对。这个杯子的荧光棒，谢谢。这是总选之后升格，这应该是8月多少号？8月底的有一场吧，对，嗯。然后这是哪吒中秋特殊公演，这是中秋前后的有一场啊，这是中秋前后，这应该是10月末的时候。就是，这个发型应该是第一次跟林佳怡跳那个《哈利波特》，就是那个什么一点点那天，对的一次店员，然后也是唯一一次的在那个新闻卷前台的店员，然后这个是在商场里面的一个签售会，就是握手会，对，这个是一次汉服的握手会，总选大握代替总选大握的小握，这个是。12月的三角函数吧，应该是这个发型。这个是给齐静的助演。朋友们，你能想象一个人最开始是这个样子，然后最后变成了这个样子吗？然后现在是这个样子。嗯，是我。不过，朋友们啊，哎，你们又忘了一件事情。你们每次在说到养成的时候，都很喜欢把一切归因于时间带来的变化。但是如果只投入时间的话，我只会跟世界上的任何一株花一样，正常的开谢，只会跟世界上的任何一个人一样，自然的。生长有皱纹老去，但是养成这件事情不是用时间养成，不是随时间自然而然的推移走的变化，是你们
你们的组成，你们的付出，是养成里面点石成金的魔法。它真的有这么重要的意义，懂吗？只有时间的话，一切是不会这样变化的。在时间里面最重要的是你们，那是时间里面最重要的部分。我还没补今晚的公演，那会儿让我去看看。所以我心里面写了，如果将来有人问我吴伯涵你的偶像故事在一切的开始之前最初是怎么开始的呢，我就会如实相告，在最初的最初，总有人说我多强多厉害多优秀，但是呢，那个人却总是忘了，在一切开始之前，是他先选择了我，从181颗星辰当中非常坚定的扶着我，坐上了他心里那个独一无二的宝座。谢谢大家，我坐得很开心，我不想下来了，可以坐久一点吗？我自己努力是因为我被爱了嘛，一个人自己为自己努力是应该的呀，朋友们。好，可以吗？可以就呼吸。好，我最近变得油腻了，开始跟他们一样喜欢。好嘛，既然这样，那我去收拾东西，然后收拾我的屋子。我的屋子过完生日，它现在又很乱了。我去收拾一下，然后再收拾外面，里里外外都收拾了。我今天带去剧场的行李箱，明天要带回家。总之就是各种收拾，准备好吧，朋友们。下次看见小五直播就是在家里了。你们做好准备了吗？迎接你们想见的我爹，还有我妈，还有我的卧室。我到时候会给你们翻看很多东西。谢谢快乐小林年的玫瑰花啊，朋友们，我忘了说了，朋友们，我忘了说了，我的生日公演。谢谢狗特子的玫瑰花。我的生日公演，我忘了说了。生日公演，我跟叶总申请了。叶总说，排到2月20号多吧。我说啊，我说叶总太快了，我这会儿过年什么东西不发货，很多店也不开门的，我怎么准备啊？叶总说，哦，那你这么早问，我还以为你着急呢。我说我不急，叶总，我不急，我怎么会急呢？我这就是怕您个人多忙事儿，哎，对，忙忘了，我就是提两句，我哪着急呢？我不着急。您说了1月23号生日之后3个月内办掉就可以，不算过期，那我不着急，我的可以慢一点，就是最好是4月3号，对，他也不超过4月23号过期的日子，最好是4月3号吧。然后呢，叶总最后说了个，你就照3月末再准备吧，你就照3月末准备吧。所以现在应该是在3月末4月初这个样子，对对对，不太可能更早了，应该也对，就是3月末4月初，好吧，具体时间没有确定，咱们就那个时候见。然后我这次回去，然后就开始，其实已经开始了，就是列各种清单，然后准备各种想要东西。对，我也问了队里很多前辈，这些东西该怎么准备，咱们都是第一次，朋友们，说实话，你们懂吧，这其实是一场小小的仗。我们从金曲完了之后，在总选之前，然后这可能又要打一场小小的仗了，就是它不是打给别人的，它是打给我们自己的，就是让我们自己来检验一下，类似于大型的武装部队的内部演习吧。朋友们，我们要大大的内部演习一次了，收到了吧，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春末夏初的演习任务。哇，4月3正好是周日，好的，我们到时候就打出实力，打出风采，在我们的演戏当中。谢谢光子的荧光棒，谢谢大家。OK。我也怕还有疫情，没关系，到时候我们尽量，就是我所有的准备全部都按照我的尽量来准备。大家也是，就是不要太勉强就好了。我也不希望你们是冒着生命危险或者健康什么的再过来，对吧？谢谢8U8U9的巧克力，谢谢。过年开心，过年开心，做好准备。
明天我可能在路上还会开电台什么的，要你们陪陪我，所以你们也早点睡早点休息，明天记得别接不到我电话，知道吗？谢谢空有不二的荧光棒，借宇宙电风扇的巧克力，谢谢。最后说一句，虽然呢这是作为武伯涵的生日，但是作为武伯涵一个小偶像的生日是4月3号，所以你既然在这看到这里，你今天4月3号也要陪我过，不是说过这种生日，但是今天4月3号要在的哟。嗯，就算是没有生日公演，我提前预定你，好吧？谢谢派大星的玫瑰花，谢谢。嗯 ，OK， 就这样。屏幕打开吗？可以啊。谢谢曾家的玫瑰花，你们只要在就好了，大家只要在就好了。谢谢展航的皇冠，谢谢。嗯，好，我去睡了，我去收拾东西了，你们也早点休息好吗？我也该卸妆了，脸可能就是撑不住了，它其实还不能化太久妆。明天见，明天肯定会电台或者直播的，肯定有一次。嗯，所以明天我们打电话，明天带你们回家好吗？也我也不知道什么时间，那肯定要么就是在路中间，要么就是回家了就很晚了。晚安，拜拜，生日快乐，晚安，晚安。我们最近流行的是，拜拜，走掉了，拜拜，晚安。86，晚安，晚安，拜拜，晚安，晚安，姐姐，拜拜，真走了，我数三个数，3、2、1，晚安啊，我有点滑片了，没事，晚安，谢谢狗腿子的玫瑰花，大家拜拜，灰灰，拜拜，我也想你们。但是肯定会经常见面的，放心，相信我。晚安。